电影贺岁档啊，说哪一部票房最高？那得数从去年12月18号开始上映到现在也不过20天的《寻龙诀》。这《寻龙诀》票房啊，今天我看了一下呢，都快冲到20个亿了，也难怪它票房高。因为自打那部小说啊《鬼吹灯》在网络上火了之后啊，很多人都盼着等着有和盗墓有关的电影啊能够及早问世。所以这部《寻龙诀》呢，票房是大卖特卖。那么这里边呢，就是说这个陈坤、黄渤、舒淇这3个摸金校尉啊去盗墓，然后凭着《寻龙诀》啊找古墓。那么有很多人没有看过《鬼吹灯》这小说，也纳闷说什么是寻龙诀啊？什么是摸金校尉啊？咱首先给大伙解释解释寻龙诀是怎么回事。简单说，咱们大伙都知道什么一五得五，二五一十，三五一十五，这叫乘法口诀。哎，寻龙诀和这个类似，说白了就是为了干一件事总结出来的比较准的口诀。那么说这口诀是用来顾名思义说找龙吗？寻龙吗？不对，这个龙指的是什么呢？指的是山。你看咱们说山脉，有的人说这叫龙脉。你看咱们看那个金庸小说《鹿鼎记》里头说，这个满洲人呢在关外龙兴之地那有龙脉，山里埋着宝贝呢，找最好的墓葬所在地那个山的形状，找这个地方，这叫寻龙诀。以前寻龙诀里开篇呢就说好风水得4个条件，叫青龙蜿蜒，白虎驯服，玄武垂头，朱雀翔舞。哎，这是墓葬最好的地方。你看这个寻龙诀应用多广泛吧？据说当年呢，唐朝时候有2个看风水的大家，一个叫袁天罡，一个叫李淳风。这哥俩呢，武则天把他们找来了，说呀，我死之后得葬个好风水地方，你们呢在长安周边给我找。结果这哥俩找完了，一前一后都回来了，这地方找着了，离死80里地开外。袁天罡在那儿埋了个铜钱儿，李淳风在那儿呢插了一根金针。结果把这地方找到，发现呢，袁天罡埋的铜钱儿正中间口里头正是李淳风插那根金针。说2位都是按照寻龙诀找的，最后就能精确到小数点以后多少位，正正好好就那块地方。所以过去呢看风水啊，依照寻龙诀，哎，根据这个选好墓地。那好，你能根据这个选好墓地，那我盗墓的就能根据这个把你墓地找到。所以寻龙诀后来成了盗墓的人呢手里头必备的一个基本的公式定理。所以这个戏叫寻龙诀，寻龙诀从这上来的。那么说什么是摸金校尉呢？这里边那个演这个大金牙的夏雨经常有那么句词儿，就说陈坤这个舒淇他们几个正宗摸金范儿。摸金校尉是什么呢？你要听这名啊，摸金指啥呢？说白了四外边都没亮，摸金宝贝，这就是盗墓吗？校尉什么意思呢？部队里的军官。说怎么一个盗墓的下三滥行当，怎么还有部队军官呢？有，从哪儿来的呢？从曹操那儿来的。说白了1000多年前的三国时期，这盗墓这行祖师爷是谁呀？就是曹操曹孟德。说曹操怎么是盗墓祖师爷呢？那个时候18路诸侯讨董卓之后啊，他就盯上墓地了。这也难怪，这个东汉末年三国魏晋南北朝啊，是中国历史上第一个盗墓高峰。为什么呢？因为西汉东汉汉朝这400年天下相对来说社会很稳定，积攒了大量财富，所以这时候很多人都把发财的这个想法寄托到墓地上。曹操这个时候呢正需要军饷呢，所以他当时呢就成立专门的机构。曹操当时盗的最大一个墓是西汉时期的这个梁孝王刘武的墓。所以曹操当时盗这个墓的时候呢，指挥下边人他自己亲自上阵，最后从这墓里呢运出来好几万斤的珠宝。这些得有多少钱呢？养活了曹操的军队整整3年。你琢磨吧，这曹操是怎么进到这墓里边，怎么找进来的？有人就猜啊，曹操掌握了寻龙诀的诀窍，也拿着罗盘四下看，念念叨叨的寻龙分金看缠山，一重禅师一重关，这词儿你听着熟吧？寻龙诀里边
那胡八一、王凯旋不就念叨这个吗？这就是《寻龙诀》里的内容。那么我们再看《寻龙诀》里边，你会发现摸金校尉啊有很多规矩。你看那个陈坤，这个《寻龙诀》一开始，他们这个摸金校尉这仨人到了这墓地里头，先在东南角这点一根蜡烛，什么意思呢？这蜡烛要亮，那咱接着干活拿东西。这蜡烛要灭了，不行，不能拿了。为啥呢？有句话叫鸡鸣灯灭不摸金，这啥？鸡鸣好理解了，鸡一叫天亮了，不能再干这事了。灯灭什么意思呢？说这里头啊，人点灯，鬼吹灯。这墓穴的主人是鬼，你点了灯了，他来气了啊！你来偷我东西了，噗一口把灯给你吹灭了。这就说这鬼呀，不愿意让你动他的墓穴，你得规规矩矩的，连磕3个响头，从墓门那出去，就别碰这个了。哎，这叫鸡鸣灯灭不摸金，给人的感觉好像这个讲规矩啊。说这规矩是曹操留下的吗？不是，这是《鬼吹灯》的作者天下霸唱瞎编出来的。为什么他要编这个呢？给人感觉道义有道。就我们这个偷东西的盗墓贼，我们也有我们的这个规矩，我们也有我们的情怀。其实这叫什么情怀？就像我们有的人批评老炮，说一帮这个老流氓还打架，还有什么情怀？这个那个。哎，其实这个跟那个挺类似。就说这个盗墓贼在过去啊是下三滥，说白了，你进墓地里头就是偷人东西去了，还管墓地主人高兴不高兴？如果墓地主人在天有灵，谁能高兴你进里偷东西？所以说这把蜡点上了，一灭就走，假仗义。本来他就没安好心，但为什么要有这个规矩呢？说在东南角那放上呢？这个蜡一旦要灭了，说明啥？咱们现代人都有科学常识，说明里边氧气浓度不够。没有氧气，人在里头不就得憋死吗？所以这蜡烛一旦灭了，氧气不够，咱得赶紧走。说白了是科学道理，也是盗墓贼为了自我保护一种方式，非给扣上一个哎，别惹恼人家神灵，咱赶紧撤吧。有的朋友还纳闷，说怎么非在东南角的放个蜡烛呢？这个里头涉及到很复杂的中国古代阴阳八卦的知识。就八卦里头呢，乾坎艮震巽离坤兑，这是八卦。东南角呢是巽卦，巽卦呢是风，代表着风。这个地方为什么说东南角是放蜡烛呢？一般来说，这个代表着风这一门啊，是主进出的。就这个地方呢，绝大多数的墓地的门是开在东南角的。这里既有迷信，也有现实当中的风水。在东南角这放上蜡烛呢，一旦它要灭了，说这地方空气流动它都灭，说明这里头真待不了，咱赶紧走。再一点呢，搁东南角这蜡烛离门近，真要发现危险呢，咱赶紧借着蜡烛就撤。所以这块呢撤退才方便，所以这是为什么搁到东南角。你看我说到这儿，可能有的朋友说，哎呀，我虽然没看过《鬼吹灯》，听你这么一说，这里头说的甭管真的假的吧，老玄乎了，有意思。确实是，所以才会有这么多人盼着呀，把这个《鬼吹灯》啊能搬上银幕拍个电影。那么今年呢，我们大家到现在知道的有2部跟《鬼吹灯》有关的电影，一部呢是陆川导演的《九层妖塔》，一部是乌尔善导演导这个《寻龙诀》。那么这2部电影呢，有人就看说我们已经有个新题材电影，有人就拿跟国外比。其实国外电影里边呢，盗墓也是个题材，就是他们可能不叫盗墓题材，叫墓地探险，其实也都差不多。你看咱们这个《寻龙诀》里头，夏雨演的商人大金牙，就说这个出现幻觉了，有不少大粽子。他说这大粽子是什么呢？其实就是僵尸。那么在国外的这类的墓地电影里边也有这样的。你看咱们说木乃伊，这很多朋友都看过。木乃伊那里面呢是军官理查德，带着手下呢到埃及金字塔去，本来就是为了偷宝贝发财，结果发现了一个被诅咒的巫师。这个巫师呢下边那些鬼怪都是些木乃伊，这最后变成了跟着巫师打了。下面咱再说说这个精彩的动作戏。国外有一部很出名的和墓地有关的电影叫《夺宝奇兵》，导演呢是大家都知道大导演斯皮尔伯格。斯皮尔伯格拍《夺宝奇兵》呢，它内容就是呢一个叫印第安纳琼斯的博士到世界各个地方墓地考古，
这个电影呢，80、90年代上映，咱们很多朋友可能没看过，但是有不少人呢在网上看过片段，都对哪个片段印象深呢？就《夺宝奇兵2》里边，就这个琼斯博士啊，领着小男孩还有那舞女，这仨人呢，在这个地下魔宫让人给追杀，就跑到一个原来的废弃的矿道，坐着那个开矿的车呀跑，由一个车跳到另一个车，跟过山车似的，非常惊险。你看着的时候，你这心都跟着揪着。那咱们再看《寻龙诀》里边，那不是有一个地下工事吗？最后这个胡八一、王凯旋两个人借着地下工事里头那个上升那个跟电梯似的隧道往上跑，结果地下工事里爆炸了，他们借助这个缆车跑了。就是这样的动作戏，基本上在这目的电影里都有，就冒险，最后呢又克服这种险境逃生，所以这种戏非常多。再一个女主角。你这个戏黑咕隆咚的都在地下，也挺可怕，往往盗墓还都男的，得加1、2个女的。你看那个以前有个电影叫《古墓丽影》，很多朋友都看过。这个阿基丽娜·朱莉呢，我是开始听这名说我都含糊，我听说跟布拉德·皮特是两口子，我说布拉德·皮特真厉害，一下就娶仨，哪仨老婆？安吉丽娜·朱莉。后来我才知道这是一个人。那么你看《寻龙诀》里边就出现了跟劳拉类似的角色，就舒淇演那个杨雪莉，你就单看外形，那都是向这个劳拉致敬的。怎么致敬呢？俩人都是那个大毛花辫、长辫子、小背心，为啥小背心显体型漂亮啊？然后下边呢方便运动的那裤子，一个大长靴子，都这身打扮，而且腰间系个腰带呢，就跟咱们现在那电工的腰带似的。这个劳拉这个腰带上插2把枪。那舒淇演这角色腰带上呢是些钩子什么呀，盗墓的工具。而且你还别说，这俩人那嘴都挺大，嘴唇都挺厚。就是这样的戏得弄一个很漂亮的很性感的女主角撑场，要不然这个电影你看着呀，咱实事求是说特别费劲。再有第3点呢，中外这个盗墓的片子很类似的，就所谓的情怀。什么情怀？说白了，盗墓刚才我说了下三滥的事儿，你总得给安上个高大上的理由。你像那个木乃伊里边就是嘛，这理查德开始去是盗墓偷宝贝去了，可后来发现呢，这个被诅咒的巫师啊要复活，这个邪恶的巫师要复活呢，就统治全世界，人类就倒霉了。所以咱不偷宝贝了，坚决把这巫师给摁住。说白了，男主角呢变成了一个拯救全世界的大英雄，达到了一个高大上的主题。那么中国的盗墓电影呢，咱实事求是说呢，没有人家那么大英雄主义，反映的情怀是什么呢？就正确的情怀是什么呢？是一种放弃，一种牺牲。咱们先说九层妖塔里边，那里头那胡八一，最后呢，为了能够保住大家的这个生命安全，自己掏枪呢，把自己的这个情人杨雪莉给打死了。为啥？自己情人已经被这个邪恶的东西给控制住了。如果你让他活下去，大家都活不了了。这是一种放弃啊，一种大情怀。咱们再看《寻龙诀》里边也是，那里头呢，这个Angelababy演那个丁思甜呢，既是胡八一的这个情人啊，同时也是这个王凯旋的梦中情人。所以后来他们怎么能够穿越时空能相见呢？是因为有个彼岸花。咱说在那彼岸花做的就像个普洱茶茶饼似的，我都怀疑这个导演呢和里边人都是普洱茶的爱好者。这个彼岸花能起到什么作用呢？能给你带来幻觉，然后在这个幻觉当中，这胡八一和丁思甜就能甜蜜的相会。你进入这幻觉状态，进入墓地，这些人都活不了。所以胡八一毅然决然的放弃了这个和情人在梦幻当中相会的机会，咔嚓把这彼岸花70就块陨石给打碎了。所以你说这不是大情怀吗？这也是一种大情怀。就首先得保证这个主题思想的正确。所以这是我说的就中外盗墓电影非常类似的地步。寻龙诀我实事求是说啊，它的特效做的确实不错啊，情节也挺紧张刺激，看可以说及格，但是这绝不是一部优秀的电影。我倒觉得这个将近20亿的票房啊，都有搞笑成分。为什么呢？很多人吹捧说这里头演员演得好，哪儿演得好？就你看陈坤、舒淇、夏雨、黄渤，
我认为这里头黄渤这些年演的最差的电影就这个《金梦诀》。这4个人我总结什么呢？陈坤装酷，舒淇装疯，黄渤装傻，夏雨装二。为什么我这么说？演的太浮夸了，因为这个戏的情节特别简单，没有多少可深挖的地方。大家记住，这是电影的一个规律。如果情节本身呢很丰满，那么演员跟着情节走就容易出好戏。这个戏情节太简单了，从美国回来啊，就是到墓地里，最后隔空与情人相见，很简单，没有多少那个深入内心的戏可挖掘。所以演员要想演这个人物，那就得发力使劲。你不觉得陈坤在那装酷有点装大了吗？说实在，我在看这电影的时候，一到黄渤跟夏雨出场，我这耳朵灌满了，我都受不了，哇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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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全是这个，满场都是噪音。就说这个戏本身从演员角度来讲真不值得咱们说它好。可是问题呢，人比人得死，货比货得扔。你要跟九层妖塔里那些人物一比呢，这戏演得好了。你看九层妖塔里边赵又廷演那个胡八一，一比那陈坤就比他帅多了，感觉也比他好多了。所以什么东西都怕比，这一比就显得寻龙诀好了。所以这俩片子一前一后呢，等于九层妖塔呀给寻龙诀做了一个大广告。再你从情节上看，说这乌尔善这改编的好，他把里头很多东西啊，尽可能跟中国传统文化做本土化的尝试。这样很多人一看这里头又阴阳八卦五行，这是咱自己的东西啊，这不是从国外抄来的。它不同在哪儿？陆川弄的怪兽，很多人都感觉这不就好莱坞那套东西吗？动不动就打怪兽啊，动不动就一个变异的基因什么这怪兽出来了，太没意思了。这不是咱们中国传统的东西。其实啊，我倒觉得陆川这个九层妖塔没玩好。你看里头咱们看那个大怪兽，那个怪兽是有来历，而且就是中国的东西，那可不是西方什么怪兽啊演变过来，不是。它是什么呢？它有个大号叫金毛猴，这猴就反犬旁搁一个孔子的孔。金毛猴是什么呢？你要是有机会到北京这故宫，故宫不前后都有那华表吗？华表最顶上刻着一个石兽，那个石兽就叫金毛猴。相传它是呢这个观音菩萨的坐骑。封神演义里边呢，观音菩萨叫慈航道人，他就骑了一个金毛猴。到西游记里头呢，这金毛猴呢趁着看守他的童儿睡觉了，把锁链咬断上下界，换名叫赛太岁。这赛太岁拿3个铃铛能往里喷沙子呀、喷烟呐、喷火，孙悟空都奈何他不得。后来观音把他收回来了，这是我的坐骑金毛猴。在中国民间传说里呢，金毛猴来历更大，说它是僵尸变的。所以我说你别看盗墓，这里头有好多传奇，这些东西呢你如果从正面从传统角度去解释的，我估计我们今后还会拍出好多和盗墓有关的精彩电影。其实就是真实世界里的盗墓也有很多值得大书特书的。你比方说过去这个到盗墓的现场，经常发现呢这个墓坑里头死一个人，身上拴着绳子，结果绳子往上面顺的时候中间被剪断了。怎么回事呢？一伙人干呢，这个人下去了，把这宝贝往上扔，都扔差不多了，告诉顶人给我拽上来。顶人一看宝贝我一个人啊，你上来俩人分呢，绳子剪断你就死里头，他跑了。所以时间长的人发现盗墓这事儿呢不能是陌生人干，熟人都不行，得一家人爷俩干这事儿。结果爷俩干这事也出现这情况，怎么着？这爹在底下把东西偷上来往上扔，儿子一看这都我的了，我爹上来还得跟我分，咔嚓绳子剪断，把自个儿爹弄死了。到后来呢换个个，换成什么呢？儿子在底下，爹在上面。没这回事了。为啥呢？可怜天下父母心。你看盗墓这种事儿上也能看得出人性来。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您来到老梁故事会，我是老梁。我们好多观众朋友都有这个印象，在我们小的时候呢，往往打开一些和自然科学有关的书呢，说到人类未解之谜的时候呢，往往首先要提到古埃及的金字塔。那么为什么说金字塔成为人类到现在为止一个永恒的未解之谜呢？是因为金字塔
它展现出辉煌灿烂的建筑文明和里边体现出来的对天文各方面的认识，远远超出了当时人类所能达到的这种范畴。我们看这个金字塔里边呢，流传的这个最广的，认为是也最古老的、建筑最大的，这应该说是金字塔群落当中的胡夫金字塔。胡夫金字塔呢，应该说建在是公元前2600年，古埃及的法老时期。那么围绕着这个胡夫金字塔本身，就有了无穷无尽的一些谜团。这些谜团到现在为止没有能够解开。有一种重要的艺术表现形式，就是我们在看好莱坞电影，在拍《木乃伊1》和《木乃伊2》这两部片子的时候，其中好多场景呢都是围绕着金字塔以及金字塔的内部结构展开。那么其实这个片子这种最大卖点，它基础来自什么呢？来自我们对古埃及文明的一种未知，来自我们对金字塔神秘的一种好奇。比方我们刚才说这个胡夫金字塔，它的神秘之处有多少呢？几乎我们现在感觉数不清。每当我们似乎解开了一个谜的时候，又出现了另一个。你比方说胡夫金字塔，公元前2600年建造，塔高146米，由230万块石头组成。这个石头呢，有的是相对比较轻的石灰岩，里头用的是最硬的花岗岩。轻的石灰岩大块的重15吨，这个重的花岗岩大块的得重50吨。现在一调查呢，整个统计呢，发现胡夫金字塔重多少呢？重600万吨，等于美国那帝国大厦呀好多倍，等好几十个帝国大厦那么沉。那我们就奇怪了，就是这个公元前2600年，那个时候古埃及文明是非常灿烂。可是也很难达到这种建筑水平。首先一个，你说这些石头你怎么给它运上去，摞那么高145米，而且这些石头花岗岩不仅是给它堆上去了，它是严格按照各个面之间严丝合缝的合上，中间连咱们就拿银行卡往进闯，你闯不进去。就是现代的工艺技术已经有各种各样现代仪器了，想做到这个都比较难。那么距今这已经得说将近5000年前了，古埃及人是怎么做到的呢？得费多大的劲呢？而且把这石头运到那上头，那这基本没什么工具，他怎么弄的？所以建筑学里边把金字塔当做一种奇迹看待是有道理的，因为我们依照我们现在的建筑学，在回想公元前2600年，你不能想象那时候人就居然能建一个146米高的这么一个高大的建筑，而且这么严丝合缝，这是无法想象的。那么不仅仅是建筑学里头难解决的问题，还有一些测量学里边。你比方说这金字塔，它的每个边的周长呢大概是755英尺，这几个边的误差不超过2英尺。就当时肯定没有非常先进测量仪器，它是怎么做到的？在我们看金字塔建的方向，正南正北正东正西，那个时候也没有指南针，也没有一些光学仪器。一衡量发现呢，它对着正北的方向，跟真正100%正北方向的误差不到20分之一度，20分之一度的不到这误差，它怎么衡量出来的？就是古人要是就靠目测的话，达到这个水准，那也太神奇了。不光这个，金字塔里边有不少跟天文有关的谜。你比方说，它里头有几个竖井，顺着竖井呢，以前人以为这是透气的。后来才发现不是那么回事，因为每天晚上你从这竖井里往上看呢，你都能看到一个星座。最有意思的是呢，我们说天狼星星座，它分天狼星 A、天狼星 B。天狼星 B 呢，是一直到19世纪人类才发现有这个天狼星 B， 以前肉眼都看不到，刚刚发现。可是，在那么早的金字塔里边呢，已经专给天狼星立了2个竖井，一个是观察 A 的，一个是观察 B 的。你说那时候人怎么能有这2项呢？怎么能有这么丰富的天文知识？同时呢，金字塔你从它一些数据上，比方说金字塔的这个重量乘以1015就是地球的重量，金字塔高度146米乘以11就是地球到太阳之间距离，
当然有人说这可能巧合，可是这么些的数据都堆到一块儿，你就不能简单的说它是一个巧合。说那个时候古埃及人有这么丰富的天文知识，有这么丰富的建筑知识，这令我们今天想起来感觉到有一些不可思议。当然这些谜呢，解开一个套着一个，解开一个套着一个，我们很难呢把这些谜给它穷尽了，人呐就永远的到另一个世界了。但是古埃及的传说系统和这不一样，他为什么要把法老做成木乃伊干尸？而且这些干尸这都是奇迹啊！过了多少几千年以后，你再打开看，面部什么一看还都挺清晰呢。这他用什么方法保存的？有人说这里头才奇怪呢，你把一个生锈的银币放到那儿，过2天锈没了，金光闪闪了，这金字塔里有什么样神秘能量呢？有的人宗教学者研究说，古埃及人认为啊，这个人比方说他死了，他其实是获得了永生，就是人生命是短暂的，死后的时间是长的，他可以由一个活人走向一个神灵。那么你把它变成木乃伊放在金字塔里边呢，他可以就说永久的成为神灵了，跟天地一体了。而且成为神灵之后呢，他也会继续保佑他的子民，能发挥更大的作用。我们看木乃伊1和2里面不就是反映这个主题吗？他变成了木乃伊之后呢，完后来有偶然的原因他又复活了，又继续统领这块土地，后来他失去这神秘能量了，他才真正的去死亡了。那么这也跟古埃及的这些传说和他的宗教理念有关，就说金字塔并不是帝王的陵墓，而是帝王通过在这具有神秘能量的金字塔里，由生命走向死亡，由死亡走向神灵，由神灵获得永生的这样一个过程。所以金字塔不是陵墓，相反是我们可以说凤凰涅槃的一个必要的工具，而且这个工具呢，可以保佑凤凰涅槃成为神灵之后，继续来对这片土地发挥它的统治作用，发挥法老的作用，发挥法老的这种保佑的作用。所以你看这种方式，我们看这个好莱坞这大片木乃伊一样的，都是从这样的角度来解析金字塔到底是干什么用的。那么按照这个道理呢，金字塔确实是神圣不可侵犯，一般人是不能随便触碰的，因为这是法老本身走向神灵的过程。所以在这种前提之下，金字塔还真相应的展示了它有点凛然不可侵犯的一面，而且人高烧烧的迷迷糊糊，迷迷糊糊当中还不断呼喊图坦卡蒙王啊，你饶了我吧，我不应该打扰你的魂灵啊，把周边人都吓够呛。结果在这种过程当中呢，他这脸上开始溃烂，蚊子叮的地方呢开始往下陷，就好像有东西给他硬往骨头里摁似的。结果隔了那么10几天，卡纳丰爵士一命呜呼死了。等到大伙把这个图坦卡蒙的木乃伊拿出来，发现图坦卡蒙这个木乃伊的左脸上也有一个小坑，就在蚊子叮的位置那种坑。很多人觉得这太神奇了，这怎么回事啊？接下来更神奇的事发生了，在接下来半年当中，跟随着卡纳丰爵士进入到坟里这20多人里边，有22个人相继各种各样的原因死亡，就跟好莱坞那片子《死神来了》似的，不管怎么你躲不开，没了。所以这时候很多人提起图坦卡蒙的咒语，太灵了，太神了。后来呢，也相继有一些不信邪的探险者呢到这陵里来，但是后来陆续发生了很多进到陵里来的死人的事儿，乱七八糟的原因，车祸呀，什么这个被暗杀了，吃药啊，或者有病啊，疯了，各种各样的。当然我们说他不是100%灵，心里头有的也有没事的，有的可能人家他就该死，意外的原因也给算到这账上了。那么这个事儿呢，都有人说年代久远的传说不可信，为了制造这个神秘感什么的。可是2005年呢，科学家组织了一次科考的时候，有人发现这个咒语好像还存在。怎么呢？这个科考过程呢，是把这个里边的木乃伊拿出来，然后呢用这个科学仪器扫描一遍，看看它整个的结构啊、变化什么的，也是呢调查一下这些木乃伊他们活着的时候身体有什么疾病，添上了很神秘的一笔。
就我们感觉这个金字塔呀，时至今日，我们都觉得其中有好多未解之谜。我想呢，很可能这些未解之谜一环扣一环，我们有可能把一个大的未解之谜解开，后边就迎刃而解。但问题是呢，我们现在有关金字塔的任何一个谜都没有完全的解开，反而在解这个谜的过程当中呢，又出现了很多新的谜。所以金字塔呢，就如同我们人类世界里边呢一个永远探究不完的神秘源泉一样，你揭开它一层面纱，还有下一层。所以阿拉伯谚语有句话说的非常有道理，什么呢？他说人类惧怕时间，但时间惧怕金字塔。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您来到老梁故事会，我是老梁。咱们刚才节目一开始啊，放这个小品呢，可能咱们好多观众朋友都很熟悉，这就今年辽台春晚那个疯狂粉丝团小沈阳这一句话呀，当时啊引起了很多电视观众的共鸣。他这言外之意是什么呢？前面不说小沈阳在里边演的角色是干白活的，死人钱好挣。说你怎么想起说这个来了？大家别忘了，明天4月5号是咱们传统的清明节，扫墓上坟。那么说到这个死人钱为什么比活人钱好挣，我相信呢，咱们有不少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会有这感觉。你比方说清明你去扫墓去了，没带什么东西，到那现买吧，买点花啊，买点什么供果之类的，然后你把花和供果一看，这价格比外边卖的很贵啊，这个肯定比你平常在市场上超市里卖的贵，挺贵的买着了，祭拜先人咱不能讲价，感情无价嘛，这是慎终追远。祭典完了你走了，你说那花和供果有时候放着都放不多长时间，那管墓地的来了，把这都抄走，再拿过去卖，循环卖。你说这得卖多少遍？价高不说，没本钱，循环往复。所以说从这一点说，这死人钱好挣。我说这个，我估计您要是有过这方面相关经历的话，您一定会认同我刚才说这个。那么咱们说这死人钱好挣啊，可不光指这个祭拜先人，不光指清明这一块，其实整个的这个就是说挣死人的钱总共这么3大块，殡葬祭，这3大块都存在着令我们有时候老百姓都忍受不了的暴力。咱民间有这么句话吗？说我现在活不起，我死我也死不起呀。为啥？死的时候这一棚白事再加上那墓地的钱，那就海了去了。这很多一般的普通家庭是没法承受得了的。咱们就这么一样一样说吧，咱就先拿眼前这不清明到了吗？这个祭，当然我们说呢，殡葬祭这3块现在存在着暴力，很多人承受不起。这里边有一个原因是什么？咱们现在人这个观念呢，有的地方挺落后。比方说有好多人活着不孝，死了胡闹，一死就觉得为了尽孝心呐，就大操大办。过去有那个万家财不要了解心疼，其实这个不对。咱们应该提倡什么？厚养薄葬。老人在的时候好好对他，他过世了呢，简简单单，丧事从简。这个民间有这个智慧，过去讲的叫死人不麻烦活人，所以我们在这个观念上应该有些变化。你比方说有的人这个给这个一些老辈儿烧纸什么的，这个比方烧纸儿纸马，还有的电视机最过分的，我还真看着那样，烧一个漂漂亮亮的纸扎的一个小媳妇儿，说这是二奶，说你怎么还烧什么二奶呢？啊，这我们老爷就好这个，你看他怎么这么这叫尊敬老人这人。所以这种事情我认为是地道的陈规陋习，就必须应该改变。那么除了这些呢，我们应该反思一下这个行当的暴力到底来自哪儿。当然有一些呢是利用你的心理，比方说这个扎纸儿纸马，原先的纸儿成本几十块钱或10几块钱，一卖好几百，这是利用你心理，你消费不消费？你消费你就上这套，而且你说你要跟我讲价，人笑话你。拜祭老人真的拿死人讲价，你心里也会觉得不痛快。它能起到一个要挟你的作用，就假死人以令活人。祭这一块还是次要的，殡和葬这一块不得了。你就说殡这一块，殡这块主要涉及什么呢？办丧事整个这个过程，再加上几个重要环节。你比方说
老人这个过世了，到火葬场穿这个寿衣。再一个烧完了以后这骨灰盒，这两块是绝对的暴利。有的那寿衣上面什么就弄的这个金丝金线的，卖你好几万。还有的呢说给你承包这么老人这个装老衣裳都给你弄好了，这个衣裳呢一件连100块钱都不值，他敢收你1000、2000，比时装都贵。那么这个利润呢，再加上骨灰盒呢，有时候都令人发指。你说一个骨灰盒正常来讲也就几十块钱，最多100来块钱成本。现在你看看，就是国营这个你比方说你去火葬场，你选骨灰盒，你瞧着家里老人，假如说真遭到不幸了，这有朋房事了，你看这骨灰盒价格，哎呦我的天，3000的、5000的、上万的都有，哪值那么些钱呢？不就简单一个木头匣子，上面也要下个台，中间搁照片吗？还有什么呀？他为什么敢这么卖给你呢？就是拿你一把。你老人过世了，你能想价吗？想价就是你不孝顺，老人走的不得安宁。我认为这是地地道道的卑鄙无耻。那么是谁在干这事儿呢？不是私人，就是公家，就是我们说民政部门主管下的火葬场殡仪馆，他在要挟你。而且最有意思的，咱们可能有的朋友，比方说到这个火葬场向遗体告别，或者是自己亲属这个不幸去世了，您可能有过这经历，你会发现呢，这不最后买骨灰盒这事儿谁呢？归孝子嘛，这儿子女儿都在里边选。他故意把那厅弄得很大，选骨灰盒那是一个屋吧，外边一个大厅，这厅能老亲少友来多少人都能搁下。然后这个厅呢，跟里边选骨灰盒，它搁个大玻璃。你说这玩意儿你弄透明它干嘛呢？就是让这些老亲少友站着看。你看挑骨灰盒了，哎呦，舍不得花钱，不孝顺，挑个便宜的。你看这是孝子，人挑贵的，真孝顺自个儿肩膀。这是干嘛呀？利用感情来要挟你。现在我们知道，就买块墓地，以前就不便宜。现在你比方说骨灰盒，你要放在这个火葬场放3年，入土为安，给老人迁坟，这都正常的中华民族的这个传统礼仪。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特别有意思，像我前面说的那个下葬的过程和这个出殡的过程，有时候得烧纸吧。烧纸有的时候呢，咱们说现在看呢算封建迷信，他给你开的收据收你钱，你烧纸吧收钱收几百块钱什么的。这单据上写的什么呢？收据写迷信费。你说我就纳了闷了，都是迷信怎么还能收费呢？那给钱是不是就可以迷信就合法了？所以我说有的时候这个殡仪馆火葬场你都不知道他那心思搁到什么上，一门心思钻钱眼里去了。那这墓地更是如此，一块墓地现在很贵很贵。现在你们看这房价这么高，房价那为阳宅，这墓地叫阴宅，那墓地的价格几万、十几万、几十万，甚至上百万的都有。一块石碑卖你那价格高的都离谱。那么这些钱谁拿去了呢？我认为大头都是让民政部门下面所属拿去了，把这个当做一个征财的这个机构，这其实就是与民争利。所以我现在就想，比方说咱们这一点不是说晦气这个人生老病死是正常的，人死之后入土为安嘛，你有块地方，这都是咱们传统当中的一些习俗。那么既然你活着住房，我们说有穷有富，咱们政府提倡经济适用房廉租房、限价房。那人死了之后给一块墓地，为什么就不能有经济适用坟、廉租坟、限价坟呢？怎么这墓地就都卖那么贵呢？所以我们说现在呢，我们看到的殡、丧、祭这3个环节都存在着暴利现象。那么当然呢，有人在这个葬的过程当中呢，移风易俗，比方说提倡把这个骨灰撒到大海里，海葬。你看那个周恩来总理还有邓小平，这不就是死了之后骨灰撒到大海去吗？这一点人说挥洒江河里，悲诉人心中，后世之典范，做得好。还有的一风一俗的很好，树葬花葬。什么叫树葬花葬呢？比方说这个骨灰盒埋在地底下，就这么点地方，我在上边呢种一棵树，我在上边呢种一些花草，这为树葬花葬。就说人呢死了之后，
天地循环，然后这营养呢给了树根花，等于树根花成长起来了，我的精气神得以长留天地之间不灭，这不很好吗？庄子当年他这个一些学生跟他身边，庄子老婆死了，这些学生都哭，师母死了吗？庄子呢敲个盆在那唱歌，要是你老婆死，怎么学生哭你不哭，你还笑呢？人呐，就是来自天地之间，精气聚之所成，死了之后又散回归天地，有什么可哭的？说到这个葬啊，咱们传统当中有7种葬，咱们这一一给大家说来。哪7种葬法呢？金葬、木葬、土葬、水葬、火葬、天葬、地葬，金木水火土天地7种葬法。我没听那么些葬法呢，过去都有。咱们一个个说。金葬，金葬得什么呢？帝王将相才够得上金葬，这棺材恨不得都镀金的镶金的。我们知道汉代后来出土了一个马王堆，马王堆出土文物当中有个金缕玉衣，就是搁到这王爷身上的，这种就叫金葬，就在死者身上啊装贴大量的金属玉器，这非得尊贵的不能为之。木葬，木葬是什么呢？就最简单的，就咱们过去说这个装到棺材里入殓了。当然这棺材它也分3、6、9等，你比方说有金丝楠的好棺材，说家庭条件差点的薄皮棺材，这为木葬。金葬、木葬、土葬。这土葬是什么？有人说土葬在现在过去不都是就埋的，不那么事儿。土葬是可以说少数民族一个专有的一种葬，在中国看是回族，世界范围呢就是信奉伊斯兰教的人为土葬。土葬指什么呢？没有关系。你比方说人死了，把人衣服都脱光了，然后须眉都剃掉，身上缠上白布，立着埋到地上，脸要冲西，冲着哪儿？外家的方向朝圣，这个为土葬。火葬，现在不都送火葬场去一烧就完了？不是，火葬是不留骨灰的，为火葬。古代波斯有这种葬法，就人死了之后，架起火来一烧，等于你这个其实骨灰也等于散于天地之间了，等于又与大自然融为一体了，这为火葬。水葬，咱们前面说了，把骨灰扬到大海里，其实就是一种水葬。过去还有一种水葬是什么呢？这个比方说常年生活在江河湖海边上的渔民，最后死的时候呢，追一个小木牌，把这人呢站到木牌上，随波逐流，到哪儿沉到水底下了，哪怕为了鱼虾了，也算是与天地一体了。那天葬地葬呢？天葬咱们有不少朋友知道，过去西藏有这种葬，人死了呢，把这尸首肢解了之后呢，天上老鹰飞下来就给吃了，这为天葬。这是在宗教里有讲法的，就上边这些老鹰把你吃了之后呢，等于你的灵魂呢又回到了天地之间，是一种回归。所以这是一种比较它神圣一点的葬法。天葬、地葬呢跟这类似，咱们以前这个游牧民族，尤其像蒙古族有这种葬法为地葬。什么叫地葬呢？人死了之后啊，家里有马的就把这个尸首担到马背上，家里要有车的马拉车，管这车叫勒勒车，也把这尸首搁到车上，然后砰出马一鞭子，这马就跑去了，往野外跑，爱跑哪儿跑哪儿。那跑到半道上嘛，这尸首可能从车上就掉下来了，从马背上掉下来了，掉到那个地方，然后这老马识途，这马再回来呢，这个尸首一天你甭管它，如果要被狼虫虎豹这些野兽给吃掉了，那就是功德圆满。第二天到了看没被吃掉了，那得重新呢又拜祭啊又什么的，可能这个死者生前呢做了什么不好的事儿，所以这个呢叫地葬。所以你看金葬、木葬、土葬、水葬、火葬、天葬、地葬，你琢磨琢磨这几种葬法，你会发现越是那大富大贵的有势力的人越占地方，相反平民百姓不占地方，最后身体回到天地之间，养分为大地吸收，又完成了一个了不起循环。确实人活一世，不就这么回事吗？那些大富大贵最后你看皇上的陵寝怎么样了？碰着盗墓的不一样，是你任何反抗余地都没有。所以我说呀，我们这生死有的时候啊，也应该在某种程度上看得开。
但是今天呢，咱们说了半天和这有关的，可能有的朋友听着觉得，哎呦，这不能说。哎，咱们下边说点有意思的。明天4月5号是清明节，这清明节大伙儿扫墓上坟，各位说错了。传统里头清明节不是上坟，哪天上坟？今天4月4号，今天叫什么？叫寒食节。那你说这有道理吗？我给大家从头讲啊，这很有意思。怎么有这清明和寒食呢？本来原先清明是清明，寒食是寒食，这俩节揉一块儿。因为谁呢？晋文公重耳。春秋时候，春秋五霸有个晋文公重耳，他父亲呢晋献公。这晋献公呢娶这个老婆不怎么样，叫骊姬。这骊姬呢看不上这以前的皇后生的俩儿子，大太子申生、二太子重耳，他就想把自己的小儿子奚齐立为皇上，所以就逼着大太子申生自杀。然后重耳一看不好，带着家臣就跑了。哎，这骊姬派人就追杀，把这孙给追的。当时重耳领的家臣里呢，有几个人，像卫士魏冲，还有叫赵崔的，然后还有一个忠臣介子崔，也叫介子崔。重耳跑这些地方，饿得头晕眼花，都要不行了。介子崔忠心救主，从大腿上割下一块肉，烤熟了给朋友吃。重耳得救了，没饿死。那么19年后，重耳得秦国的帮助，重新当了晋国的国君，就是春秋五霸的晋文公。他就分封当初这些有功之臣。找来找去，这介子推没了，找不着了。这一定得把他找到。这当初割自己大腿肉给我吃，我能不找他吗？一打听呢，人这介子推呀，淡泊名利，跟着老母亲呢隐居到了绵山。这绵山哪儿呢？山西介休市的东南绵山。到这山上一找呢，介子推不出来，怎么找也找着。晋文公说介子推淡泊名利，不想出来为官，但我非得把他找出，问这感谢了。下边有人出主意说，主公啊，这样介子推是个孝子，咱们放火烧山，他为了保全他老母亲非出来不可，咱这样三面烧山，留一面让他出来。结果大火烧了3天，介子推也没出来。上山人一找，跟老母亲2个人拥抱着，在一个大树底下被烧死了，人家宁死也不出来为官了。就这么，晋文公重耳是顿足捶胸，就把死这天呢定为一定要祭祀介子推。怎么祭祀呢？这一天，这不我火把他母子烧了吗？这一天谁家也不能生火，得给我吃生的，就形成个节日。说那清明跟这有什么关系呢？他俩离着近，后来合二为一了。清明是干嘛的呢？清明是肃清景明，就是说天地变得亮丽起来了，春天到了，万物复苏了。这一天清明干嘛呢？踏春踏青，出去郊游去。为什么要设这么个节日呢？说寒食这天呢，吃冷的东西对人身体没有什么好处。说这个吃完冷的之后呢，你琢磨去，这有的老太太小孩啊，身体受不了，那第二天赶紧出来活动活动，抻抻筋骨，接着天地之阳气，接地气，身体又回来了。这清明是为了寒食，这属于配套服务。那么一提到清明呢，咱们好多人就想起杜牧那诗。当然有人考证这个诗呢不一定是杜牧写的，可是呢这个对不对不一定。但有一点我个人觉得，这个诗绝对不是写给清明，不是写给上坟的。为什么呢？有人说这怎么不是上坟的？你看都断魂了吗？悲惨。断魂不是那个意思。断魂是什么呢？整个呀身心俱醉的意思，就咱们说销魂的意思。这是说的清明踏青出来，觉得这下雨之后景色太漂亮了，清明时节雨纷纷，路上行人欲断魂，被景色的美妙给勾连了。后两句更说的这意思，借问酒家何处有，牧童遥指杏花村。有人说那是上完坟心里悲伤，找个地方以酒浇愁。不对，寒食节上坟，清明节上坟必须自带酒食，不能从外边买，从自个儿家带着酒，带着冷食。而且上完坟之后呢，这个东西得自个儿吃了。怎么回事呢？这个酒食也叫做酒作食。什么意思？有福分的酒，有福分的食。
哎，是不？上完坟了之后，咱们自个儿吃了。所以民间有句话叫“上供人吃”嘛，就这个道理。所以这一天什么，必须自个儿带酒食。你到酒家去喝酒干嘛？那根本就不是上门。就说清明这一天，美好的景色令我心神俱醉。于是我想找个地方啊，喝2杯酒助助兴。他不知道在哪儿找啊，问牧童说：“那你看杏花村。”这说实在，说的是清明踏青过程当中的欢乐景象，跟上坟那种慎重追远的气氛并没有直接关系。今天呢，我说了这么多有关清明殡葬这方面，我其实也一直是在网上看了好多网友啊留言，就讲每年一到清明这时候，好多人呼吁殡葬行业的暴利啊，是不是应该是一点点取消了？那么现在我们的民政部门政府部门也在这方面做了相应的改革，一方面呼吁大家改变殡葬观念，另外一方面呢，推广这种殡葬超市，用尽量低廉的价格给老百姓一条龙的服务。而且现在有很多地方已经开始试验推广，殡葬的费用由政府全包，这样等于勤俭节约，也能给老百姓省不少钱，同时也避免土地资源跟社会资源更大的浪费。我倒认为这一点是当务之急的为百姓服务的好措施。清明时节雨纷纷，路上行人欲断魂。借问酒家何处有？牧童遥指杏花村。说今天怎么上来首诗这么酸呢？因为今天呢是清明节。我估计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啊，您今天早晨起来打开电视，一直到现在这个时间段看我这节目，我刚才朗诵这首诗啊，你可能得听了好几十遍了，耳朵可能都出茧子了。谁做清明节节目都得说杜牧这首诗好啊，多有意境啊。其实我跟您说实在，你看啊，清明时节雨纷纷，那清明是什么呀？24节气之一啊，谁不知道清明是时节呢？那你说要时节俩字干嘛？你就清明雨纷纷就完了呗。你再看第二句，路上行人欲断魂。这个行人在哪儿走啊？你要在家里那叫宅男，这在路上走这才叫行人。既然是行人，何必要路上2个字呢？就是行人欲断魂就完了。借问酒家何处有？这酒家何处有是干嘛？你要知道在哪儿还叫何处干嘛了？这就是个疑问句，所以借问这俩字多余了。这酒家何处有意思到了。最后一句，牧童遥指杏花村。你这个诗要讲究意境，大雨的天，清明节，这样一个令人哀伤的日子啊，在路上你不管碰着谁，同是天涯沦落人，相逢何必曾相识。你非说碰着个牧童，一下子把这意境就给破坏了。所以牧童不要，就是遥指杏花村，不知道是谁指的，这才叫同是天涯沦落人，相逢何必曾相识。一块咱喝一杯如何？所以这个诗完全可以由7言改成5言绝句，那就是清明雨纷纷，行人欲断魂，酒家何处有？遥指杏花村。你看这么一弄多省事儿。当然说到这儿，您知道我是开个玩笑，因为大伙儿听一天这个诗了，不给你讲出点别的东西，您不一定爱听我这个节目。其实这首诗啊，不仅是有意境，不仅写得好，甚至就是一个活生生的情景剧本，把清明时节的这种场景写的是淋漓尽致。再一个清明就是我们说这祭祀祖先，过去的祭拜讲什么呢？天地人啊，祭天神，祭地支，祭人鬼。这个呢，天地人是怎么回事呢？祭天祭地呀，得是皇家祖，国王啊，皇上啊。只有祭人鬼，自个儿家呢，老百姓能祭祀就2样，一个是灶爷，一个是自个儿祖先。所以这3个节日，你看啊，祭祀有3个节日，清明为一节，7月15中元节也叫鬼节是一节，还有10月初1寒衣节，这为一节，就是清明、鬼节、寒衣节这3个季节是祭祀，其中有以清明为重，主要是祭祀自己逝去的先人。那么清明
祭祀先人，咱们要什么样的感悟呢？主要有2样。头一样的感悟是你得知道我是从哪儿来的，咱们也叫这个寻根。老祖宗那时候一直到现在，咱们一辈一辈怎么传续的，这个就等于找着自个儿根儿了。说人呢得有信仰，最根本的信仰是什么？就是祖先，你从哪儿来的，这根儿得知道。所以咱们民间经常说，暂存方寸地，留于子孙耕。心术不可得罪于天地，言行要留好样与儿孙。一辈一辈往下传，就你知道你根儿哪儿来的，我这先人我哪百家姓我们姓什么，然后怎么把这个种姓延续下去，这是首先祭祀一个意。为什么孔夫子讲不孝有三，无后为大呢？人留后草留根，讲这个就说你知道啊，我的根儿从哪儿来，我怎么能把它延续下去，而且也知道祖先那辈儿啊，辛辛苦苦的才有了我们这一辈儿，我们怎么样辛辛苦苦的给下辈儿打下点江山，留下点东西，让咱们一辈一辈的小的一家人延续下去，大的一个种族得以繁衍。我倒觉得这一点就是对上一代优良品质的传承，和以及为下一代子孙尽可能留点好的东西，甭管什么物质产品、精神产品。我认为这一点对我们现在特别有教育意义。第二个是人情的意义。前面我说，你对祖先要有敬畏之心，对生命要有敬畏之心。那么通过祭祀这种带有仪式感的方式，尤其带着自个儿孩子，让孩子感受到这种庄严感。什么庄严感？他就是对生命的敬畏。你看我的前辈上辈人死了，咱们现在祭奠他，生命逝去了，这是件大事。对生命要有敬畏，要有尊重。这个敬畏体现在什么上呢？孟子有句话说得好，老吾老以及人之老，幼吾幼以及人之幼。我自个儿的爹娘没了，我难受，我祭奠他们。那我的爹娘是爹娘，别人爹娘就不是吗？咱也应该本着别人家儿女的心对人家爹娘。那往下传，别人的孩子自个儿孩子，自个儿孩子疼，别人那不是孩子吗？老吾老以及人之老，幼吾幼以及人之幼。那么这2点合到一起说什么？4个字叫慎终追远。什么叫慎终追远？就是谨慎小心的对待父母的过世，也是要把丧事办好。追远是什么呢？要想到自己跟祖先之间这种关系啊，厚德行善，想到这个，就通过祭祀的过程感受到生命的意义，感受到行善积德的意义。咱们叫厚养薄葬，就你对老人好，他活着时候有意义，他死了你再吹吹打打的大操大办，也不能说明你孝顺。哪怕是对生死这些大问题的看法，咱们祖先也给咱们留下很宝贵的遗产。你像当年庄子，他老婆去世了，他学生哭的都不行了，庄子哈哈大笑，敲着丧盆唱歌，说老师你疯了吧，你老婆没了你怎么乐成这样？庄子说你们有所不知啊，人是怎么来的？天地之精气聚成了人，人死了散于天地之间，可现在话说烧成灰了，埋到地底下了，符纸纸嘛，又回到了自然循环当中，他又回家了，你有什么可哭的？你看这是庄子洒脱之处。另外一个，再从死人不麻烦活人的角度来说，人一辈辈延续下去，后辈要有后辈的生活，前辈有前辈生活，你过去也就过去了。所以人得洒脱的看待这个生活。那么清明节到底是怎么来的呢？这个距今历史可长了。相传呢，清明这是从春秋那时候传下来的。有个故事，好多朋友都熟悉，说这个不是介之推啊，侍奉晋文公重耳，最后重耳要重用他，他不肯下山，放火烧山，结果又不下来，把他和他老母亲烧死了。那得重耳为了纪念这日子叫寒食节，然后吃冷食，过2天就是清明，说从这儿来的。其实您可能光知道这么个大概，咱们中国好多传统的典故和成语都从这里边来的。
你听我详细的给你说说。咱今天说这正主重耳他爸爸叫晋献公，这个晋献公就属于一朝之昏君，申生、重耳、夷吾这哥仨是他原来原配生，他后边呢娶个小老婆叫骊姬。晋献公宠爱骊姬，骊姬就想把自个儿子立成太子，所以他想方设法陷害太子申生，把申生逼得自杀了。接下来就要向重耳、夷吾开刀，重耳吓坏了，赶紧跑吧，不能在这儿待了，所以自此重耳流亡列国。他流亡列国呢，这个重耳为人很仁义，水平也不低，他身边有一帮能臣，有哪些人呢？有个叫赵崔的，这崔呢就是衰老的衰，你听这名儿，那人叫的也怪，赵崔叫人不好。赵崔有个大力士叫魏抽，这个魏抽呢力能举千斤，乃是一勇士。又有这个外甥和舅舅这么俩人，舅舅叫胡毛，外甥叫胡彦。这个俩人呢等于是重耳的亲戚。还有一位重臣，就咱们今天说这正主，他的名字叫介之推，也有说叫介子推，差不太多。咱们今天就说那个介之推。呼呼啦啦这帮人呢，随着重耳周游列国。那么这一道呢，他们走了好多地方。你看，到了楚国，楚成王是款待他们很仔细、很周到。楚成王喝着酒就问重耳说：“你将来呀，要得好了，你怎么报答我呀？你看你落魄时我招待你了。”重耳说：“大王，金银玉石你这不缺，金银珠宝你有的是，我能怎么报答你？将来我若得势，保不齐哪一天呐，晋楚两国呀，有可能闹点摩擦，咱两军交战，我要退避三舍，以示尊敬。”后来果然晋楚城濮之战，重耳吩咐手下先给我退90里，一舍30里，退避三舍的典故。后来离开楚国，又到了秦国。秦国当时秦穆公招待重耳，他看出重耳是个人才，久必成大事，把自个女儿嫁给重耳。重耳比秦穆公还大2岁，也就是说比他这老婆最少得大20岁。双方结亲了，这不秦国跟晋国结亲了吗？后来就管两方结婚呢叫秦晋之好，也比喻一定程度的政治婚姻。说后来他怎么这老婆岳丈都在这，怎么还离开了？坏就坏的秦穆公好奇，他好什么奇呢？重耳这个人长得跟一般人不一样，就说天生异象。什么异象呢？古时候有3个天生异象，头一个是项羽，俩重人，木生重瞳，同人是2个。第二是刘备，叫手长过膝，2个手比膝盖还长，能过这儿。所以说刘备摔孩子，把阿斗摔地上了。哎呀，为了小畜生，险些折我一员大将。那不是真摔，他手长，等于搁在地上，但就那一下子也把阿斗弄出脑震荡来。所以后来你看后主那么昏庸无道啊，这是。第3个天生异象就重耳，重耳叫什么？叫骈类。什么叫骈类？咱们人这个肋头一个一个一根一根的吧，它不是几块的，一整块骨头，就这是铁板一块两边。所以他这个重耳既然天生异象，秦穆公好奇，趁重耳洗澡的时候他扒澡堂子看人重耳，你看这重耳就来气了，你这样对我不尊重，我洗澡的时候你偷看我，一来气，重耳从秦国走了。可走了又是身上没带什么，这一道挨饿难受，最后饿的实在不行了。重耳简直就是岁数也大了，就要饿昏过去死过去了。突然间一股香味飘过来，一闻肉汤。介之推走到他身前，来主公，奉献上一碗肉汤，肉熬的汤里边还有肉。哎呦，重耳这时候饿都不行，起了狼吞虎咽吃去了。哎呀，真是美味呀！吃下这算得救了。说咱这连口粮食都没有，这肉从哪儿来的呢？有人说了，介之推忠心耿耿，主公昏迷之时
这介之推用刀啊，从大腿上剜下一块肉来，给你熬的这碗肉汤。哎呦，我重耳感动的眼泪都要下来。你琢磨琢磨，他对这介之推能不感恩戴德吗？哎，后来重耳周游列国之后，也赶上晋国内乱，迎重耳回国为君。这是后来春秋五霸有名的介文公，就重耳。重耳得了势了，不忘犒赏群臣。哎，胡毛、胡彦、赵崔、魏抽都有位置。哎，找来找去，没找着介之推。说这样的这个忠臣，我若不犒赏，岂不失却天下民心呢？找啊，才知道这个介之推背着他老母亲上了绵山了。今天山西介休市的这个东南绵山进山里了，那咱得找。说这山里这么多大海捞针，哪儿找去了？他这胡毛啊，不怎么出个馊主意。说主公，我给你出个主意。介之推这人虽然比较倔强，可是他是个孝子啊。你这样，咱把这山呢留出一面，那三面放火，把三条道都堵上，三面放火。介之推孝顺呢，他得背他老母亲呢，就从这边下来，咱在这头等他。最后这火着了3天，也没见介之推下来，赶紧上山找吧。找来找去，发现了介之推背着他老母亲，抱着一棵柳树，在那烧死了。娘俩几乎都烧成灰烬了，柳树都烧焦了。重耳一见，放声痛哭啊！爱卿啊，没想到啊，我是想给你荣华富贵，反而把你娘俩给害死了。重耳心里老后悔了，这不是放火烧山把人烧死了。重耳说好，从今天开始连续3天，咱们家家户户不能起火。说吃饭怎么办？吃冷食，生的冷的，不能起火，来纪念介之推。韩世杰流传了这么些年了，唐代有个大诗人也姓韩，他就写了一首和韩世杰有关的诗，至今传唱不衰。怎么写的呢？叫春城无处不飞花，寒食东风御柳斜。日暮汉宫传蜡烛，青烟散入武侯家。哎，就说晚上啊，这宫廷里也不能这个起明火做食物啊。哎，晚上呢，点上蜡烛，咱在这儿祭奠先人呐，干嘛呢？吃冷食。哎，这是寒食节的习俗。那么寒食节大家别忘了，它是清明节之前的3天都叫寒食节。说它怎么跟清明连一块儿呢？2个距离近，而且寒食节咱吃生冷的东西，吃完怕不消化，所以赶到清明这天，寒食节过去了，咱得出来踏青，干嘛呢？活动活动，好消化。所以清明跟寒食连到一块儿，第一个祭奠先人，第二个室外体育节，出来活动活动，好消化。所以这是现在清明节的来历。而清明节作为室外体育节，这是有历史的，就春秋后期就有。说玩什么呢？室外体育啊，那阵先是折柳条、荡秋千，简单的这是复杂一点的，咱们一提这俩字，大伙不少都知道，叫蹴鞠。蹴鞠有人说知道，中国古代足球嘛，世界足球发源地中国。哎，对，那会儿不少人玩这蹴鞠，替这个东西玩。所以我说这当时呢，算是室外体育节。你讲道理呀，吃了生冷食物不好消化，咱得是活动活动，溜达溜达。你看宋朝时候有首诗写的非常好，就写清明，叫南北山头多木田，清明祭草各纷然，只会飞作白蝴蝶，血泪染成红杜鹃。日落狐狸眠冢上，夜归儿女笑灯前。人生有酒须当醉，一滴何曾到九泉。什么意思？你祭奠的这么多，你说这人走了，晚上那坟上狐狸趴上边了，没人管你了。等你儿女祭奠完，你回家，人在这儿哭2声难受，回家吧，人下边有下边人生活。所以这也是告诉我们要超脱的看待生死。
陶渊明那诗不写得好吗？亲戚或于悲，他人亦歌。死去何所道？托体同山阿。我想在清明节这样个特殊的日子，大家如果能通过祭奠先人来获得对生死的感悟和超脱，也不枉在人生前进的旅途当中找一个小站，短暂的休息休息，等一等我们的灵魂。好，感谢您收看这期老梁故事会，我们下期节目再见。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您来到老梁观世界。最近呢，有网友在微博上爆料，说马云、赵薇、李连杰啊，这都名人，说他们最近呢都出现在江西省萍乡市芦溪县，拜访一位出名的气功大师，叫王林。说这个人呢，能够这个徒手钻钢筋，能够悬空提水，也能够呢就是发功，然后让这个指挥啊恢复原来的形状。可能我们经过这些年的科学普及啊，尤其是对伪气功的批判，咱们绝大多数观众朋友听到这样的事儿啊，都付之一笑，说这哪儿可能又冒出个骗子来。但是我们仔细想一想，马云、赵薇、李连杰这些人，那可不是科学素养很低、不明事理的迂夫迂妇。他们这种追捧行为到底是为了什么呢？这位呢，就是所谓的气功大师王林，今年呢已经61岁了，江西省萍乡市芦溪镇人，在这儿出生。看起来呢挺普通一个人，除了呢网上传的神乎其神的他这些神功以外呢，这个人非常善于交际，和他交往的有不少是社会名人。刚才我们说马云、赵薇、李连杰，还有腕儿更大的，你像成龙、王祖贤、刘晓庆，都和他关系不错。近日，赵薇、马云等社会名流前往江西芦溪县拜访所谓的气功大师王林的图片开始在网上疯传，随后又有很多王林发功的视频惊现网络，比如吹断筷架、轰杯来水、让残疾人重新站起来等等。这些视频引来了打假斗士方舟子的关注，他在微博直言王林就是骗子，他的吹断筷架不过是右手接过完好的筷架，偷偷扔掉，再从隐藏的左手接过已敲断的另一个筷架，称筷架被他吹断了。王林的功夫仅限于吹嘘。此外，不少网友也开始质疑王林所谓的意念表演和刘谦的魔术看起来没有什么差别。他自己曾经宣传过，那不光中国人对他追捧，老外对他都追捧。说3年前呢，有个西方国家的元首到中国来，是谁他也没说，有没有这也难说啊。就说这个西方国家元首来了，说这个元首得了癌症了，要不怎么就找他给治病。这王林看了看呢，说你呀做过手术，你身上有4个瘤啊，就癌症那个瘤，取走了3个，一个大的俩小的，还有一个太靠里没敢动。说完这话，这西方元首对他那就马上就变态度了。哎呦，大师你这说的太准了，说我来给你治。说怎么治啊？这手术室不用那个空手。说这王林咔嚓就把手伸到这个元首的胸腔里头去了，左抠吧右抠吧，歘就拽出来了，一看手都黑了，然后胸口这有俩洞，就往出流液体来，完了再伸进去再抠一会儿，咵说把那癌瘤就给抠出来了。说这窟窿怎么办呢？发功啊，一会儿功夫复原了，一摸皮肤啥事没有，拿出这癌瘤你看黑了吧唧的，哎呀那味儿都直恶心。这下西方元首顶礼膜拜，哎呀大师啊你太神了。说这过程当中你就在那乐，是这咱们头脑健全的人正常的人谁能信这个鬼话呀？可是这个事儿呢在民间在网上传的神乎其神，他为什么有人信他呢？我就觉得像马云、赵薇、李连杰、刘晓庆、成龙这些拜访他，这个起到的作用特别大。为什么？这帮名人呼呼啦啦一去，很多人就嘀咕了，你说这帮人啊，这名人那么好骗的呢？尤其你像马云这种商人，他怎么还能让被他骗了呢？肯定这个人有真本事。所以有不少这位王林的信徒就这么过去了。这样我就想起以前咱们提到重庆道观那个李毅大师，也是呼呼啦啦很多人都信他，交几万块钱参加他那一个所谓的培训班。这也是因为那之前呢马云也对那个李毅挺追捧，再一个就是你像什么张纪中啊、李亚鹏、王菲啊，这些名人都上山跟他修行，所以很多民间人一看这些明星都去，那必是他有本事，要不这么大腕怎么都听他的呢？所以当时李毅也忽悠了不少人。后来网上大伙开始啊，他这个能的那能的，其实都是蒙人的，
所谓的气功大师不是那么回事。那么其实我们现在大家都理解了，就所谓什么是气功，准确来讲，气功呢就是通过调整自己的呼吸，调整自己的行动，最后调整自己的意念，通过这个呢激发身体的正能量，让咱们身体更健康一点。其实这就是气功，从调息开始到调形，从调形开始到调整意念。气功啊，作为中国民族、中华民族的这种传统文化，它没那么神，它有用，但绝不像很多人想象。哎呀，一说中国传统的，那就特异功能就了不地了，就翻江倒海了。你想想，怎么可能呢？就公然违背科学这事，现在在中国还有不少人信。我记得这个80年代的时候啊，那是我们看到很多特奇怪的现象。就当时呢，也是呢，这个改革开放之后呢，中国人这日子好过点了，都想多活2年。那个时候保健品有一波骗大伙的，接下来就是气功风，觉得练气功包治百病，什么都能治，就生生的把气功呢转化成特异功能了。当时出了好多气功大师，什么中华养生益智功，那叫张洪宝，还有个什么张小平的万法归一功，还有严新的。那阵这些气功大师走到哪个地方那不得了，尤其是严新那时候代工报告，我曾经在2个城市看过他这代工报告。我当时我就觉得奇怪，我说这个人怎么一个个跟疯了似的，就在场子里边，有的1万多人的场子，这大师在台上，大伙想想啊，是不是有股凉风，感没感觉到身上发热？这底下就是哎呀不行啊，我受不了了，旁边跟着我也受不了了。我当时听了这场代工报告，我是啥反应都没有。当时我就特别奇怪，有那么多人就迷上这代工报告，而且中老年的人特别多。那这也难怪，我们记得1987年5月6号大兴安岭着火嘛，冬天里的一把火啊，当时这个火着的非常旺。燕新就说了，好，我现在开始发功，离大兴安岭2000多公里开外，他就闭关发功。最后说3天以后火势就行了。那是嘛，这些官兵玩了命的扑火，当时那做了很大的牺牲啊。结果3天以后，果然火势一点点减小。很多人说这严新真神呐。那个时候有关的专家就说，这严大师发功早不发晚不发，偏赶这火灭差不多的时候他才发功，那干嘛呢？反正把严新传的神乎其神。最后这股风越刮越烈呢，啊，我怎么在水底下能待2天，我都不带喘气了。还有什么我不吃饭，好几年都不吃饭了。你看我无论冬夏都穿裤衩穿背心，到北极都冻不死我。反正当时是各种各样骗子都出来了。而且在当时呢，科学界和其他行业之间这种争论特别激烈。到现在为止，我们也没见着有哪个练气功的把这些特异功能一一都实现，然后经过所有的科学检验证明是真的，一个都没有。在我们的整个的思维空间里，很少有质疑成分存在。什么东西一出现，大伙就得信它，那就是权威，所以才会出现有这么多人去追捧所谓的大师。那么咱们把这话说回来了，像马云这些人，你包括赵薇啊，你李连杰，这更不用说了，就这些人都属于绝顶聪明的人。他们去干嘛去了？我记得以前我们做过一期节目叫《大师就是这么忽悠你》。为什么很多企业家，尤其是私企民企，去听一些所谓培训大师的课呢？他带着他目的，我以前总结过，有找平台的，有抱粗腿的，有求信仰的啊，有学洗脑的，跟人学怎么给员工洗脑，带着各种各样目的。我刚才说的马云这些人，他追捧所谓的李一啊、王林的这样气功大师，他也有他自己的用心和目的。什么目的呢？他想换一种生活形态。什么叫换一种生活形态？这些人呢，当年都草根出身，摸爬滚打，追逐的无非名利2个字。那眼下名利呢已经到手了，可是在这名利场里打转呢，你很难再跳出去。这名利2字把你拴住啊，难免就有一些浮躁，一些痛苦，一些压力。常年在这里打转，我们看他们锦衣玉食啊，活得很潇洒，可其实呢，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难处。为名利2字所累呢，自己一天身心俱疲。他渴望我能不能不被名利所累，我轻松一点呢？我换一种生活方式呢？那怎么换呢？他就要从一种非常态的生活方式当中寻找这种内容。你比方说道教里讲的那种修行，那种与世隔绝、与世无争，我修炼啊，闭关辟谷等等等等。学这些是干嘛？换一种生活方式。其实换一种生活方式有一多半是换一种思维方式。
可能这些所谓气功大师给他提供了另外一种思维方式，让他进入了假想当中的清净无为的状态。他觉得我这是修行的，我这是修炼的，我换了一种生活方式，我抛掉了一切俗物。他们真能抛掉吗？那肯定不会的，就是短暂的获得一种身心宁静，回来再兴致勃勃的杀入名利场里，继续追逐名利。也就是说，他们等于是短暂的找一个地方休息休息，只要这个东西能够给他们提供身与心的这种休息，他就认为这个东西值得追捧。其实我们要把这事放大，你会看到现在中国社会上呢，一种叫成功，一种叫修行，都是围绕着名利二字的。你把咱们说淡泊名利，我得有名有利我才能淡泊名利，无名无利我怎么淡泊名利？我得奔吃奔喝吧，我得让我自己过得好一点吧。所以首先一个成功学，对于那些还没有成功的底层来说，那一听说成功俩字，眼睛都是冒蓝光。所以一些兜售成功学的书籍，兜售成功学秘诀的所谓的一些培训人员，所谓的一些导师，一下子成了大家追捧的对象。其实你把市场上任何一本成功学的书拿来你翻翻，没什么有用的，因为成功不能复制，每个人有每个人的天分。就我们说到一定程度了，我有名有利，要淡泊名利，求得身心宁静。就原先他是努力做的是身外之物的一些东西，现在呢开始到内心了，他感觉累了，这追名逐利确实累了，那我怎么办？我要修行，我要上个层次，我要比普通人更加超脱。你看我现在钱也有了，地位也有了，这些都有了，我再往高一点层次，往精神层次去超越一下，我让自己舒服舒服。所以这是一种呢，就是说希望能够通过一种超脱的生活，让自己显得呢已经脱离了名利这个层面。所以这是很多已经有名有利的人他要做的事情，无非就是换一种生活形态。那么恰恰我们刚才说的像王林呢、李一这样的大师，可能就给他提供的这种形态。你看根据媒体的报道，李一在重庆的这个道观里边就提供这样的培训班，你来了之后，你比方说这个李亚鹏、王菲两口子来了，好，你俩就到这儿就不算两口子了，你俩就是道兄道友啊，先兄先友。哎，把这个衣服呢换掉，换成那种麻衣，然后天天早上按点起来吃饭，必须嚼36下每一口，慢慢嚼。然后上午呢在这抄写经文，然后面壁。而且在山上我们知道环境相对来说比较优雅，空气呢也清新，所以在这里边待上一些天，你顿时有一种所有俗物抛在九霄云外，手机也关了，电脑也不带了，这就是世外桃源呢。任何一个人用不着说像他们这样人，任何一个人到这环境你都会有这个感觉。那和你平常天天你说这饭局这名利呀，跟人勾心斗角，你这么等于一下子在心灵是安静多了吗？也就是说你其实想追求这个，你用不着这样，你随便找个地方关起门来你也能做到这个。所以这些大师其实在一定程度来讲给这些提供的就是这种仪式感。鲁迅就讲嘛，你如果读懂了道教就读懂了中国。新中国成立之后呢，道教往往在民间呢也没那么大的力量，可是这些年呢开始复兴。怎么复兴呢？他走的不是平民化复兴，叫贵族化复兴，就是先在一些有名有利的名人有能耐的人身上，这道教复兴了。现在比较多的是借助道家的思维，就我刚才说的那个清净无为，换一种生活状态，恰恰道家的思想就和这种修行的诉求吻合到一块儿。这一点咱们可以追本溯源，就是在春秋战国时期，儒道法墨四家，儒家、法家、墨家都是讲究入世的。我怎么要干出一番事业啊？或者我如何兼爱帮助他人呢？或者如何我用法管理天下呀？这都是讲入世的。只有道家是讲出世的。就以李耳后来庄子这些为代表，他讲的这些东西呢，基本上都是要抛离世间的一些物质欲望的。你比方什么五音令人耳聋这五色令人目盲，驰骋田猎令人心发狂。讲这些理论，决胜气质，大道乃止，道可道非常道，名可名非常名，他讲这个。那么道家思想的主旨就是要离开这个世界，换一种活法，超脱一些，超脱功利，清净无为。那么大家注意，道家思想和道教不是一回事。任何一种思维方式如果进入宗教状态，其实也就等于入世了。你说这个比方有个成语叫终南捷径。终南捷径，姜太公钓鱼，愿者上钩啊！石碣杯出世，这些典故与道家思想有何渊源？
追本溯源，凡夫俗子该如何在功利浮华中寻求一块心灵净土？老梁观世界，神仙也要名人捧，正在播出。比方有个成语叫终南捷径，怎么终南捷径呢？终南山在这个长安旁边，唐朝的都城长安，现在西安。说有一个姓卢的这个隐士呢，就在这隐居。他真想在这隐居，不是因为终南山离这个长安近呢。很快他隐居有名了，皇上知道了，把他请出当官，他乐乐呵呵出来了。他是真想清净无为吗？那是为了这个，通过这种手段达到功利的目的。你再像姜子牙隐居在渭水边上钓鱼去，搁直钩钓，而且离水面有3尺，太公钓鱼愿者上钩，这哪是隐居啊？就等着周文王来请他呢。哎，老人家，你这无钩怎么能钓得上鱼呢？钩乃利器，既意不在鱼，何故伤它？那总钓不到鱼，那不得饿死啊！万物生息，不可思议善取。若插不忘或乐此不疲，长此以往，鱼群必散至，反倒无利可图。广施仁政，乃我夙愿。寥寥几字，正是治国待民之道，他倒是和我不谋而合呀！哈哈哈哈哈！愿者上钩啊！愿者上钩。你包括像《水浒》里头有个入云龙公孙胜，有点能耐，辅佐宋江干嘛？净干装神弄鬼的事儿啊！整个探地穴，最后弄出了个石碑，上面108将、36天罡、72地上都在那排的明明白白的。这下也没人吱声了，老天爷的旨意其实是帮着宋江糊弄人的。我们再回到刚才说这个，我们大家不要以为说马云呐这些人了对这些大师是真的追捧，我认为这在一定程度来讲，这是一种交换，就这些人给他提供了一种思维方式、生活方式上的服务，那么他们拿出钱来，或者用自己名人的身份去追捧他。我觉得这种现象呢，倒有一个界限，就是假如说这些所谓的大师开始欺骗普通的老百姓，你这高收费，按我这来，我把你忽悠的五迷三道的，这个我们相关部门必须要管。那么假如说他忽悠的不是普通老百姓，假如就是这些上层人，我出了钱了，我们做交换，他这个行为怎么界定呢？我觉得这种行为非常难以界定。而现在这个社会各种各样思潮又非常复杂，我们缺乏一种用常识精神、用科学精神来梳理人生的这样一种能力，所以往往被动的接受外来的一些东西，帮助我们求得心灵的安静。所以我觉得我们今后这种现象是打不净的，还会持续的出现。你就即使把他们一个个的都戳穿了，接下来还会有大师不断的出现。为什么？市场有需求，而且这些人还会以更隐蔽的方式来规避法律手段的惩处。所以说我们普通百姓啊，今后面对这种现象，你就安之若素吧。咱自己只要不轻易把哪个大师捧成圣人，你自己过自己日子，把它当做一个八卦趣闻来听，如此而已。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您来到老梁观世界。在当今中国社会啊，风水学成了一门挺热的学问。很多人呢盖房子、买房子、装修房子要看风水，办公室布局要看风水，升官啊要看看风水，经商啊要看看风水。反正现在这风水啊，在一定程度上好像跟算命都混到一块了，你都不好往出摘，成为了一门显学，在民间非常火。这么前不久呢，从香港来了一位风水大师，名字叫徐洪浩。这个人挺了不得，据说还是中国生命科学协会的理事。说香港那个顶级富豪李兆基啊，娶儿媳妇都得他给这个算命看相。可是这位徐大师呢，被请到浙江诸暨到美容院去讲课讲风水，结果呢，他一给所有人算命呢，他所有的客户都说：“哎呀，你这算的太准了，太神了。”可是就这么一位徐大师却被当地的警察给带走了，抓起来了。那么这位徐风水师他自个儿的风水怎么这么差呢？我应该估计你肾脏和妇科这一块最好去检查一下，应该是不太好的，是属于这样，是不是这样的？对。有无胎记、身患合并、家产几何、客户隐私，风水大师徐洪浩只消一眼便了如指掌。我今天讲的这些有没有不准的地方？他究竟掌握何种神通，让阔太太们不惜一掷千金？他又因何东窗事发，被指涉嫌诈骗？显学、玄学
风水学走红暴露了怎样的隐忧？老梁观世界为您破解，风水师喜欢什么人？有关这位徐大师呢，在浙江诸暨的美容院呢，给很多这个客户看风水算命啊。咱们这块呢，相关有个视频，咱们先看看这个视频。八字中间火太旺，特别小心注意，一个是内分泌啊，要特别小心。还有一个是肾脏和妇科这一块，如果不出意外的话，我应该估计你肾脏和妇科这一块最好去检查一下，应该是不太好的，是属于这样，是不是这样的？对。好，基本上我大概该说的东西已经都说完了。有没有跟朋友一起过来？有啊，就都认识吧？我今天讲的这些有没有不准的地方？啊，准的话呢，你就站起来给大家鞠个躬；不准就摆摆手就行了，好不好？啊，谢谢。你看，他几乎给谁算，谁都说你算的真准。为啥呢？这徐大师可不是光说是，哎呀，你这人呐，什么运气好坏呀，将来如何？他不是，他说的有些东西让你觉得特神。你比方说你这个肝上动过手术啊，有是吧？说你身体哪有个痦子长哪边了，他这都能跟你说出来。你老公是干什么的，靠什么发财，全知道。有的人说这徐大师这么准，怎么警察把他给抓起来了呢？而且抓起的理由说他诈骗，他算的这么准，怎么能是诈骗呢？咱平常说算命的骗钱，你人算这么准，你不能说骗他。那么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是他的一个客户把他给告了。那么这个是怎么回事呢？咱们首先把这个过程给大伙捋一下。只是人不知道在什么时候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于是呢，有很多人会求助于我们研究做风水。我们看到的视频呢，是这个浙江诸暨某个美容院搞一个什么几周年大酬宾。怎么酬宾呢？就是免费呀，让自个儿的 VIP 客户来听听香港来这个徐洪浩风水大师的讲座，给你讲命理呀、命相啊、运程啊、风水啊，讲这个。说这个风水大师是他花重金请来的，好像一节课就要好几万块钱。普通的顾客还是他是不告诉他们的，只有像我们这些 VIP 啊、老主顾啊，然后老板娘跟我们讲，让我们过去听。那么这位沈女士呢，是个很有钱的老板娘，能有30多岁，有钱，平常就总到这家美容院，这美容院档次挺高，到这儿来做 SPA 呀、什么康体呀、美体呀、全身护理呀，总来，就是这个美容院的 VIP 客户。这样呢，就免费的得到了一张讲座的入场券。他一想，免费的，我来听听呗。结果到这里一听，他就迷上了。通过看面相，他就能知道我的家庭情况、夫妻之间的感情，然后还有小孩子的那些学习啊，还有家里面其他人的健康问题，甚至包括我身上哪边有疤、哪边有痣，他都能够算得出来。他以前也算过命，但好像别的给我算命的都没他准，他说的真准。结果呢，这课讲完了呢，美容院的老板又过来告诉他，陈女士，恭喜你，这个你又中奖了，你可以单独跟徐大师聊聊，有什么问题问他。哎呀，沈女士乐坏了，说这机会太好了。于是听完课的第二天下午3点钟，他来到当地一家星级酒店。进门以后，我看到房间里面的摆设很奇特，气氛也很神秘。然后刚刚进门的时候，就有一个工作人员跟我讲，为了尊重大师，要把我的手机暂时保管一下。就这么的，就跟这徐大师聊上了。这徐洪浩就给他算，你呀，把八字报给我。这沈女士说，我八字什么什么壬子壬寅啊，一报。好，说你这八字不错呀，你看来是个女强人，你财运非常好。沈女士听到这儿一寻，这也没啥呀，我这本身我就有俩钱。接下来这徐大师给他说的，把他给吓一跳。就说你呢动过什么手术，你还得过子宫肌瘤，对不对？你看子宫肌瘤是妇科病啊，这都隐私啊，这都知道。然后徐大师说，你老公是做什么生意的，啥时候生意好，啥时候生意不顺，你儿子现在什么状况，给说的头头是道。这下沈女士服了，说这真是大师，太了不起，怎么这都知道啊？这纯自个儿隐私啊，也没跟别人说过呀。但接下来徐大师一句话把这沈女士弄懵了。他就是说，我有个儿子，
然后说我这个儿子吧，在27岁的时候会有一个大劫，就是可能没办法渡过去。当时就把这沈女士吓坏了，为啥？她最疼她儿子，独生子啊，我儿子怎么了？这时候徐大师说这个灾呢也能化，完了就不吱声了。这时候这徐大师旁边的助理过来跟沈女士说，我们大师呢化一次灾呢大概要3万块钱，因为这天机泄露嘛，有损害，所以得收钱补偿。但是呢，你要是一年所有的事你都问这徐大师，他年费就便宜了，就是交19.8万，这样子他会帮我，不但可以帮我儿子化解了27岁的那个大劫，还可以帮我们家里面就其他人也一起算一下，然后包括家里面的那些摆设啊，要怎么摆才好啊。这沈女士当时一听19.8万不贵呀，因为她是有钱的主啊，说我这一年的灾都能找你化，行，那我也没带那么多钱了。完了，徐大师说啊，那你带卡了吗？啊，我有卡。旁边噌有他个随从送上来个 POS 机，你说这一条龙服务，这沈女士也没想，拿着卡歘在 POS 机上一刷，刷了19.8万。这还不算完了，这徐大师又向推荐说，你家里头啊哪有点事儿，你得搁点镇风水的，比方说这桃花瓶啊、小水晶球啊、铁八卦呀，反正向他推荐了一些这个镇风水的一些物品。这些呢，沈女士也花了好几万，刷卡把这些买回去了。她这一下心里头托底了，有这大师保我平安，哎呀，我这舒坦多了。回到家呢，她就跟她老公说这事儿。她老公说不对吧，你是不是让人给骗了？沈女士说我怎么让他给骗了呢？她老公就说了，说我们单位有个人，女同志也是有俩钱，也找这徐大师给算了，也买了一堆这风水的东西，跟你这一样，这不有桃花瓶、铁八卦，对，都有这些东西。人家就花5万，你怎么花19.8万呢？人家也是一年呢。他沈女士琢磨，可也是啊，这有点不对了，为什么收费不一样呢？他这时候沈女士就有疑心了。你看人有时候啊，在对话过程当中容易被洗脑，回过头一人冷静，在家旁边帮他分析，他就觉得好像不对，于是呢，他就报案了。派出所就来人了，就把这个徐大师住的房间呢给搜查了一遍，一搜查发现门道了。在这徐大师这房间里头呢，有不少表格，就跟咱平常填那个打印的表格似的，非常正规。这表格是什么呢？是徐大师算命这家美容院他们给提供的表格。这表格是什么？比方说客户沈女士啊，多大年龄，干什么的，身高体重，疾病史是什么，甚至这里还有什么呢？老公干啥的，孩子干啥的，包括他身体一些特征。你看他做这个 SPA 呀，做什么媒体呀，这肯定得是里头的这个女服务员呢帮沈女士做，来给她按摩什么的。她身上哪儿长物哪儿什么全知道，甚至有否得过妇科病，动过什么手术都有。甚至底下还有什么呢？她的性格是啥，出手大方不大方，我建议你向她收多少钱，哪个消费档次的全有。你比方他家好几个亿呢，那花19.8万玩似的，说他家可能就1-2千万，那你收他5-6万就行了，就这个建议都有。而且这表格这么一厚一沓，这一下警察就明白咋回事了。怎么回事呢？这个徐洪浩啊和这美容院都谈好了，就说我要一次收19.8万，40%归美容院，60%归我，双方合伙。美容院负责什么呢？给他提供这些资料。说这资料哪儿来的呢？你琢磨琢磨，咱们有不少观众朋友也去美容院做过美容啊，一般的面部护理呀、什么身体护理呀、康体呀之类 SPA 一套流程下来得好几个小时。这好几个小时你给你做这些的技师，他肯定的陪你解闷跟你聊天啊。这女的跟女的一聊上没完了，这自觉不自觉间，这沈女士呢就把家庭情况心里头的事儿1、2、3、3、2、1就等于跟这女技师都说了。这女技师回头赶紧记下来，记下来之后作为基础资料提供给这个徐大师。徐大师就根据这个，你说他都知道了，他能算的不准吗？而且也知道你家庭状况啥样了，然后我根据这个决定向你要多少钱。所以他这些都是美容院给他提供好的资料。其实这个我们记得这个古电影
反正就是这个人在楼上算命，身份证还要楼下呢有看门的，你进来之后呢，要上去算命，得先在他这登记，得把你姓名啊什么基本情况登记完了。他这一登记呢，有人跟你聊会儿天功夫呢，他把这登记搁到传真机上，滋传到楼上，楼上咵接着一看，这算命师就知道了。等你进来，你姓啥叫啥人全知道。你看，我看应该是住在香港的南方，对不对？对。哦，有了。你呢，注定有2个儿子而没有女儿的命。你爸爸也属羊啊？没错。你妈妈是属鸡的。哎呀，你比神仙还灵啊！好，那好极了，现在注定我们2个有缘，我就开始替你算了啊。好，现在请你先看看我们这个 menu 啊，何太太，你是想大算呢？要和这种骗术是如出一辙。后来这警方就审问这徐大师，一审才知道他是四川商学院毕业的，念大专，干嘛呢？今年才34岁，是原来杭州推销化妆品的一个讲师。后来觉得这玩意儿挣钱少，跟同伙商量商量，咱开始干风水吧。怎么骗？在网上做网页，做得很精致，又做假履历，又借推销化妆品，说跟哪个明星合影，然后把这个拿上来吹嘘自己，伪造一个从香港来，又说给李兆基儿媳妇相面什么的，把这些都弄好了，开始行骗。前方也有风水的，第一个五行中钱是金，红色主火，我是克金的，所以前方不要用红色。他行骗在哪儿呢？就刚才我们说这美容院，为啥？他过去推销化妆品的，他对美容院很了解。他在向警方交代的时候，他就提了，说这美容院好骗，为啥呢？到美容院做美容的，你像康体什么这类高档的，那都是有钱的阔太太老板娘，他不在乎花这点钱，有钱，这是一个。再一个，这些人呢，大多数30岁到50岁之间挺空虚的，为啥？老公在外边打拼，他一天在家没事啊，有的做做美容，打打麻将，养狗玩，但是他心里头不踏实，为啥呢？人到中年了，最关注的就老公和孩子。算命的一是想给老公和孩子求个平安，第二保佑家里头财源广进，生意兴隆，别败喽。还有一点呢，老公天天在外头，这年月婚外情也多，别再把自己老公弄没了，结果人老珠黄，再弄个鸡飞蛋打。所以他们有不少算命的、摆风水什么的，就求的这方面平安。你只要满足了他这个一些要求，让他心里头感觉到能解心疑托底了，那你向他要钱没问题，能骗出来。你看看，其实就代表着现在我们这个社会看风水这个行当的乱象。现在风水这行太乱了，乱在哪儿？本来呢，风水啊是中国古代关于建筑学、心理学、气象学、环境学等等的一个综合，它这里头鱼龙混杂，有真有假，有合理的科学成分，也有一些封建糟粕。大家记住一点，所有的风水啊、算命，只要它用来挣钱，它这里头就一定有骗术。它这真的江湖叫奸的，假的江湖叫星的，星加奸赛神仙。有的人看书研究琢磨，他有点真东西，但都是真的。你想骗那么些钱也不容易，你得连蒙带唬的吓唬他，使些乱七八糟的招，让他对你这玩意信，才能持续给你送钱。所以这叫星加奸。只要是他挣你钱，一般来说都包含这种骗术。有的说他不挣钱，没说向我要钱，你别着急，你找有的人看风水算命，一开始分文不取啊，说着说着跟你说这灾那灾，你要想破，那你就得拿钱了。他搁话洞里上道呢。我奉劝咱们电视机前有的相信风水算命的朋友，只要他是想从你这要钱，我告诉你，没有不骗的这行的。江湖骗子，江湖骗子，这算命里头占一多半这人。那么你看刚才我们看这个徐洪浩大师，不就是抓住了沈女士这个阶层人的心理状态吗？就知道你想什么，他经过分析。所以说像这些风水师，他特别喜欢这样的人，就像沈女士这样的阔太太，有钱还信这个。当然我们说风水师喜欢什么人呢？大清灭明的史实为后人演绎出了什么样的风水传说？转运石、石狮子、建筑风水学，为何有人对算命先生笃信不疑？古已有之的风水学到底靠不靠谱？数万元学费的风水培训靠什么吸引众多学员？风水学走红暴露了哪些隐忧？老梁观世界正在为您解读风水师喜欢什么人。当然我们说风水师喜欢什么人呢？首先你得多少信我这点，
第二个你得有钱。那你说街上卖糖葫芦的，说我来吧，刷卡刷19万8，一年你给我化灾吧，他把这19万8刷出来，他5年白干了，他能给你钱吗？所以说你记住，风水师算命先生都喜欢那种啊既信还有钱的主。你看啊，咱说这经商，这个经商啊，我们都知道商海无情，有那么句话，商人就让你受伤的人，他天天琢磨算计人怎么挣钱。我们都知道这商场如战场，有的时候非常难把握。再一个呢，他挣的钱越多，他自己脑海里当中的商业帝国就越大，所以他不满足，一不满足他发现呢自己占有的钱越多呢，这窟窿其实就越大。他不像咱小老百姓挣点就够了，他可不是这么想的。咱们说你像什么马云呢，这类大商人，他那个构想呢比咱们老百姓大得多，所以他希望呢能够自己占据更多的资源。可是呢他越干越发现自己个人力量有限，有些事情无法预知，他就渴望有一种神秘力量能够推着自己往前走。咱就说亚洲首富李嘉诚，他也信这玩意儿。你看他给俩儿子起名，李泽钜、李泽楷，钜字金字旁，楷字木字旁，泽字3点水，这都是按照风水先生给出的主意。李泽钜他是老大，金字旁水字旁，金生水；李泽楷水字旁，这边木字旁，水生木，这是五行相生相克之下，他都按这来。所以就说很多经商的人信这个，而且钱越多他越信这个。中国有句老话叫官问行，富问灾，平民百姓问发财。就是呢，做官的人呢问呢，我啥时候有个坎儿；这个经商的人问呢，我什么时候有灾。只有小老百姓，你给我算算我啥时候发财。他越是掌握的钱多的，他对这东西往往越信，因为他觉得冥冥当中有种神秘力量自己把握不了。就这人呢能耐要大起来了，他反而还客气了。就那一瓶子不满半瓶子逛的，觉得老了天下第一。一等真能耐大的人倒觉得自个儿没什么，因为他的眼界开阔。我们知道我们这个世界宇宙无穷大，你要往远了看的话，你就觉得个人太渺小了，自己有这点钱算啥呀？所以他往往对茫茫的宇宙、漫长的人生、冥冥当中的神秘力量产生了一种迷茫。他希望有一种东西能指点迷津，指引他往前走。所以有钱的人好多信风水、信算命。你看有的风水先生就讲说，你可别不信这个。当初这个咱们都知道，明朝时候关外一开始努尔哈赤叫后金，就灭不了明朝。他也想打明朝，为啥灭不了呢？明太祖朱元璋这不姓朱吗？朱是什么？就红，红代表着什么？火。你后金是金，火克金，你整不了他。后来呢，努尔哈赤之后呢，到皇太极改了，改叫大清。清这不3点水吗？女真族也不叫女真族，叫满洲，满不也3点水吗？水克火，就把明朝给灭了。你看，这是很多算命先生和风水先生经常举的例子。其实这是什么？这是历史神秘主义、历史宿命论。它是一种巧合，但被算命先生拿过来用来解释政权的更替，是中国几千年下来这种神秘主义和封建社会人情关系带来的问题。所以有很多人呢，自己也努力的干，可是感觉自己把握不住自己的命运，就总觉得这经常运气好啊，运气坏呀，点正啊，点背呀。你看有的是这现象，院里头摆一个大石头，转运石，这会儿弄俩球，和那时候搁俩石狮子，或者听信哪个风水先生的格局，办公室这边高这边低，左青龙右白虎，什么朱雀玄武的，按这布局。山东曾经出过那事儿吗？一个人为了保证自己能升迁，一把手生硬的让这个路啊不从这个正面走，直接从侧面绕过一个湖，要修个桥，浪费了大量的国有资金，就是他信风水想保自己升迁。所以你从这个角度，我就觉得我们应该好好反思一下。而现在社会上出现好多风水师培训班，收钱收好几万，弄好了是一年你出图了就能挣100多万。随着风水学的日益升温，风水培训班也变得炙手可热，有些培训学费甚至高达2天5万元，9天10万元。虽然学费价格不菲，但求学者依旧蜂拥而至。因为学校声明学完保证月入5万，并且只要报名就能拿到高级风水师资格证。然而这样的资格证书大多没有经过权威认证，也并不具备任何含金量。像这样的事情，这绝对是社会的一种丑陋现象，他抓的就是大家心里头发毛，对未来不确定，完了开始疑神疑鬼。所以我们说大家心态摆正了，这些怪力乱神的东西就不会影响我们的生活。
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您来到老梁故事会，我是老梁。今天我说这个话题啊，是咱们当前社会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现象。什么现象？看风水算命。这些年来啊，我们会发现街头巷尾经常有那么一个小商铺，外面写着风水啊、八字啊、命相、命理呀、起名啊之类的，尤其是一些风景区里头遍地都是这个。咱们今天要说这现象，就是风水命理对中国社会到底有多大影响。那么首先有一点呢，咱们得明确，有人一提说风水，封建迷信，什么周易八字，封建迷信，这是我们长久以来形成的一个根深蒂固的观点。但是现在你会发现呢，比方说北大85年开始就开风水课了，当时有个老师，我记得叫于西贤，教风水的老师。后来像武汉大学好多地方也都开了风水课了。就说大学里开风水课，说明什么问题？风水不再是我们过去认识的那种单纯的迷信。有很多人认为风水是什么呢？就是为了让你住这个地方啊，待这个地方感觉舒服和谐。它包括有地理学、气象学、生态学、自然景观学、物理学、磁场什么的，这些都包括在内了。还有包括人的心理影响，很综合的一门学问。也就是说，现在起码呢，我们这社会承认呢，风水里边呢包含一定的科学道理。只不过过去呢，有很多术士披着风水的外衣，把其他杂货往里塞，搞得它跟封建迷信跟玄学似的。其实这里头有一定科学道理。那这种科学道理，其实在中国是普遍应用。过去我们说青龙蜿蜒，白虎驯虎，玄武垂头，朱雀相虎，这些过去风水的基本道理。其实你会发现呢，风水学基本道理搁到现在你一套呢，往往就是山清水秀，看起来格外协调的地貌。就是它这里边首先一个人到这环境觉得顺心，很可能对你做什么事情呢就有好处。所以风水学呢，是我刚才说的诸多科学一种集合。现代人研究风水干嘛呢？就要把那些糟粕因素剔除掉，留下精华的。而这种现象呢，在中国好多地方其实都在应用。我们找看风水的了，因为风水呢，好多地方的人一提还觉得这迷信呢，其实现在是里边包含着很多科学道理了。所以有些地方啊，他认可这种传统文化的精髓，他要应用。所以你说哪个地方修条道啊，建个什么这个地方广场那个什么的，说找人看风水，一般都找，但他不肯承认。就起码找人指指点点。你比方前面我说北大那个于贤教授，他曾经呢就给长沙做过风水规划。什么规划呢？长沙有一个五一路，这个五一路当初两边乱七八糟，要不要整改，要不要把它拓宽？于贤说绝对应该拓宽。他为什么呢？好的风水咱们看湖南啊，长沙，这是这个衡山，南岳衡山，一直到岳麓山，中间72峰，岳麓山是最后一个。那么到岳麓山这块呢，下边是湘江。风水上讲呢，这个好风水呢，龙脉我们说嘛，遇水而止，遇风而上。到了山峰这儿到水了，停了，怎么让它延续呢？这种山水结合的地位是风水最活跃的，要把它延续导引出来。正好岳麓山下湘江畔，长沙城建立了，是很有活力的地方。怎么把山水之间好风水导回来？这个五一路是导引风水的重要枢纽，把这种灵气导过来。所以五一路很重要，要拓宽。这实践证明长沙也是照这个来的。而且我们看这个城市修了这条道之后，你在青山绿水的掩映之下，非常有活力。所以说这个其实严格意义上讲，单纯就从生态学、从自然景观学上讲，它是有一定科学道理。你再比方说南京那个火车站建的很有道理。就是我记得2005年十月会的时候我去了嘛，南京火车站刚竣工。一般来说呢，一个大的建筑面前这条道，这个位置叫明堂，一般风水不能被破坏。可是呢，你这前面这公路你要不动它的话呢，火车站人出去就到公路，非常容易出车祸。最后怎么办呢？把这路往下降，然后建立
地下的这个广场，人从地下广场出来，直接奔地铁站。上面车怎么走呢？有个环路绕过来，直接进到火车站接人这个广场上面这个2层这，这样就躲开了对明堂格局的破坏，而且也避免了交通事故的发生。这其实从风水学来讲是典型。你没事你到这个北京故宫你看看，四四方方的整个4、9层，那是风水的典范。这过去建筑的时候没有不找这个风水师来给看的，来看看格局怎样行不行。只不过有的风水师为了多挣俩钱说一些虚头巴脑的骗你的话，这常有的事。当然城市规划呢，也有人把它呢跟现实的状况联系到一块儿，增添很多迷信色彩。那么有过一个调查，就是关于全民科学素养的调查。2007年一个调查呢，说老百姓里头认为这个风水八字是得信的，占21%。说后来改建几个牌楼就把这煞气给化没了，这个基本是无稽之谈。而这种事极端到了什么程度呢？山东泰安市以前有个干部叫胡建学，市委书记，最后这不判刑了吗？他信到什么程度呢？有风水师跟他说，你呀能当副总理，这都哪跟哪的事啊，但是你缺个桥，他怎么办呢？把正建着一条高速路非从水库上走改道，然后名正言顺的建座桥，一下子使当地多耗费了10几个亿的资金。你说这不罪大恶极吗？都判刑了，该这是你他信这些破玩意儿乱七八糟的。可是这种现象呢，往往在我们有些地方，尤其是小县城一级，你像河北高邑县，明明这路直着通过来，非中间建了花坛式给挡住，完路分到两边去，造成拥堵。花坛上面支起来，找一个报废的民航飞机搁上头做个雕塑，这叫飞黄腾达。安徽有个望江县，建了一个比白宫还得大好几倍的政府办公楼，最后建完了，有个风水师问你这个谁在这里的谁官当不上，上不去，结果县里领导把那楼呢强迫卖给地方医院，你说造成多大的损失？等于白建另建办公楼。这滑去甘肃古浪县出了个什么事呢？县委书记带头从外面搬一个400吨的大石头，敲锣打鼓的还烧纸钱，把这石头安到广场上，什么寓意？叫时来运转。你这是哪跟哪的事？河南卢氏县出过这个事，县委书记呢一看政府盖个大楼，县长在里头吗？那牌楼高，风水师说他压你风水，你就上不去。这县委书记责令县政府把牌楼给拆了。去年我记得咱们官方杂志《半月谈》杂志不就登了一篇文章吗？说有的领导干部偷偷摸摸的用些巫术、风水术来对付这个一些行政上跟他竞争的对手。那个文章发表之后，在《半月谈》发表以后，引起很大反响。为什么会这样呢？咱们实事求是说，这里头不是一点道理没有。就是我们有时候官场这个升迁风云莫测，有的时候不完全以政绩什么的人脉资源，甚至突发事件可能都会影响人风水上如何。再一个，社会这种变化诱惑人的欲望太多，人往往在这个欲望当中怎么把持自个儿是回事，他不像过去人思虑那么单纯。所以说越是花样繁多的，越是乱乎的情况下，人越容易相信命总想去把握这个东西，总想有一种冥冥当中一种力量能推着自己前行。而且过去你看有句话，算卦有句话叫官问行，富问灾，平民百姓问发财。就当官一般都问我什么时候有难，哪个坎儿。这个经商的人问我啥时候有灾，要如果这样算不出，你给我看看我啥时候能发财，一准是小老百姓。为什么呢？他越是掌控的资源越多，他越发现他掌控不了的资源越多。古希腊有个哲学家叫芝诺，学生问他，老师你学问怎么这么大呢？芝诺在地上画俩圈，一个大圈一个小圈，说你看这小圈就是你们的学问，这大圈就是我的学问，我比你学问多吧？可是你看圈外还有那么多空地咱不知道。就是他掌握的资源越多，他越发现掌控不了越多。而且我们看从改革开放到现在这些年来，市场经济的变化也非常大。人什么时候容易信政呢？比方说我们计划经济年代，我现在是副科级，干2年政科副处
你知道你升迁的规律你都掌握。孩子小学、初中、大学你也知道，自个儿今天挣这些钱，明天涨一级工资，再涨一级工资，你也知道。你心里头踏实，你知道明天的我什么样，好不到哪儿去，也坏不到哪儿去。这时候还算啥命，我都知道。但是呢，现在市场经济，社会是多元的、变化的，你往往不知道你明天是什么样。你今天 CEO 这坐着，明天可能下课了，不了解明天什么状况，心里没底儿，寻求一种锦心怡的东西来做心理安慰。所以现在有好多人信上风水，信上命理，他的道理在这儿。再一个，当时的意识形态里边呢，对这些东西是极为排斥的。49年建国以后呢，咱们主流意识形态扫自旧。再一个，我们当时很多领袖人物呢，不提倡这些东西。你比方说周总理，有一点很了不起，为了响应地方的开发田地的运动，把祖坟平了，然后修梯田。这可以说作为一个从旧社会走过来的人，有这样的勇气跟魄力，我们非常佩服。包括总理死的时候，遗嘱把骨灰撒到江河里，很了不起。那么他为什么周总理能有这样魄力呢？周总理小时候亲眼见到了，他的家庭已经没落了，可是当他的生母死的时候，他的外婆就他姥姥非要按照，因为他原先他爷爷他们家是知县嘛，是吧？他姥爷家知县，就按照知县的千金小姐死的规格，那样下葬的话，那得花多少钱？当时周总理的家已经没落，给逼的周总理的父亲没办法，暂时把他周恩来的母亲呢这棺材放在这个一个庙里边等着，过了20多年凑了钱了才把他下葬。当时年幼的周总理心里就想，这外婆平常很疼我，怎么这时候心就这么狠呢？明知道家里情况不行，非要大操大办的埋葬死人。这个中国有句话，死人不麻烦活人呢，是死人要紧还是活人要紧？所以周总理本能的对这个事情是排斥他，所以他后来才有这样魄力，这就形成了我们当时一种主流价值观。但是时间发展到今天呢，好多的时候呢，人开始呢希望呢总有一种冥冥中的力量能帮助自己往上走。另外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改革开放之后呢，华人文化的地区你别忘了还有香港和台湾，一开放了，港商台商来投资来了，跟这边一交流，香港和台湾可是对风水命相这东西特别信。你看什么香港黄大仙了，香港毕竟它是有英国文化在里头，有的时候呢还有一些科学的东西平衡。台湾往往是这方面的重灾区，还不少台湾人把出点事看风水看命相当成就跟西方人看心理医生一样，其实等于变相的寻求心理安慰。而且台湾政坛非常信这个，从蒋经国开始到往后李登辉、陈水扁，到现在马英九，包括什么这现在的这些宋楚瑜啊，什么一个个都很信这些东西，信风水信命相。那个时候蒋经国执政的时候，把大清最后一个钦天监纳兰封为国师，就什么事都问他。什么叫钦天监？管天文历法。你看那个明朝时候和清初的时候用过外国人汤若望和南怀仁当过钦天监。这个纳兰是大清宣统帝时候最后一个钦天监，蒋经国用着他，什么事问问他。李登辉本人是个基督徒，可是命相八字什么都信，风水也信。陈水扁是这个教派那个教派，这个风水那啥全信。陈水扁那个时候陈水扁时期呢，台湾有个所谓的国师姓陈，这个人呢道都说他神，说他有一次给一个法院副院长摸骨，说你呀能当上这个地方的县长，大伙儿都笑，说他一个司法系统的还能当什么县长？转过年真是当上了，因为前任县长突然死了，他就当上了。还有一次给2个当官摸骨，说你俩都能当上县长，大伙儿都乐了，都当县长，这一年得换几个人？结果头一个人一选当上了，半个月以后出车祸死了，第二人接他上来，俩都县长。所以说这大师灵啊！所以在台湾你看这样的事非常多。我跟那个台湾电视圈的人有接触，
有一次在这个一个研讨会上，台湾那边过来搞电视说，拿来他们的袋子，我一看，台湾的节目里头，哎呦，那些算命的太多了。这个他比方说台湾节目里头有关政治辩论的很多，完了下面经常接些算命节目，啊，这个人的运势啊，他能不能发财，能不能升官，甚至什么大 S 汪小菲能不能结婚呢？结婚以后生头一个孩子是男是女的，都搁风水命理的来算。其实已经把它严重的娱乐化了，大伙拿这个就当个笑话听。台湾有个研究这个的命理的叫詹维忠，我在凤凰卫视的时候跟詹维忠一块做金牌大猜想的节目，那个节目就多少受香港和台湾节目的影响，里边有请来星座小王子来算星座，又请来另外一个人搁塔罗牌算命，又找个风水大师，又找懂周易的，然后现场断奥运会冠军谁怎么着。其实这不是宣传迷信，这就是娱乐，让大伙儿乐呵而已。所以这种事在台湾成了家常便饭。你比如歌山唱舞的就有的这个台湾某个当官的找一个算命的看风水的，给自个儿看看我这宅子怎么样啊，这儿天棵树啊，那儿搁个娃娃镜啊，这儿反煞呀，那儿犯冲啊，你给我看看，非常常见。所以对于台湾来讲呢，不光是当官，普通人都是有点事儿呢去找算命的，去找看风水的，那个道理就跟那个西方人有点事找心理医生一样，他其实是解决心理上的一些问题。那么其实由此看来呢，我们现在中国社会也是如此，很多人去找这个人正是心里不踏实，他才相信这个。而这些风水师呢，为了能拿住这些人，那嘴里头有时候满口都胡话。真正的搞这个东西的人，道行高的人，他是研究，一旦他用它挣钱了，即使他水平再高，也有骗人的刚口。这个在江湖上叫星家尖赛神仙，就真的假的都得搁一块儿，才能把人钱糊弄下来。所以有的你到街上看他算命的满嘴胡说八道，你记住我说个道理，你听着，你在风景区要碰一个算命的，比方说道上碰一个，老准是大哥面相好啊，但是你最近犯小人呐，怎么一头话，这叫扣瓜，吓唬你的。是咱跟人打交道，你谁能一辈子顺利？要有点不顺的事儿，那不就犯小人吗？还用他说那废话？他一定吓唬你说你有灾。要到哪个地方什么烧香拜佛的，你发现要抽签儿。其实佛本意根本不管算命的事儿，有的所谓庙里那抽签儿，那纯属糊弄人的。你一抽签儿一看，不是上签就中签，为啥他给你安排的？怎么安排？抽着上签中签你高兴啊？下次一想，哎呀，那会儿是我佛地，我还来敬献江佛，我的福地呀什么啥，他把钱弄出来。好比路上碰你算命的，这就是行商，在那儿庙里烧签那就做商。这个做商他希望你再回去到他那，行商蒙你一把拉倒了。所以这些叫金买卖，算卦的买卖，吃开口饭张口他就有骗人的东西。所以这些事儿你万万信不得。所以你看，其实所谓的这些风水命相，除了里边有一点自然环境方面的科学道理，剩下基本上都是些糟粕东西。可是这些东西呢，在中国几千年来的封建传统之下呢，非常容易给人心理暗示。就是任何一个朝代都是这样，这种思维方式呢，有沉淀物，有派生物。沉淀物就你这民族留下来的，就我刚才说批八字啊，看风水啊。派生物就是外来的，像马克思主义、列宁主义、共产主义，这都外来的。这两个东西之间会形成尖锐的冲突，但是无论怎么冲突，派生物也别想彻底消灭沉淀物。这沉淀物隔一段时间就会沉渣复起。你无法用一种更先进的东西把它完全掩盖，因为它是滋生在你这片土壤上已经上千年了，有的好几千年了。所以现在中国人对风水命理有的时候相信不足为奇，这是民族文化的一种正常反应，就看你能不能把它摆到适当的位置。有的时候人听这两句就是姐姐心仪，希望自己能宽心，但其实这样你还不如静下心来多干点好事。周易上讲，这天行健，君子以自强不息；地势坤，君子以厚德载物。厚德载物是什么意思？老天爷给你的就是杆秤，这边是德，这边是物，就你的物质欲望这什么，这边你的德行，德物得平衡，你才能够实现人生的和谐。万一一灾，你这德少了，这物质欲望上来了，你怎么办？一种是厚德，把德提上来。就共产党员加强自己修养，
另外一种什么，把物减下来，降低自己物质欲望，别那么贪婪，所以得物平衡，人生才能实现和谐，这个非常非常重要。所以我们说这个道理就是什么，就如果你要是想到自己怎么着，你不如去多行善事。多行善事之后呢，你心地自然清明，少做恶事。外边警察在这一叫唤，你心里直扑通，那日子好过吗？有多少贪官是那样，贪俩钱吓得搁到哪儿都不知道，还不敢享受。有那么一个贪官吗？自己家里头都好几千万，对不对？骑个破自行车，穿的破破烂烂的，你说你图什么玩意儿？所以心里头宁静，心里头踏实，人生才能自然。哎，你干什么事才能够有底气？所以咱们传统有句老话说的非常对，但行好事，莫问前程。我们说张五本，中国的股民都知道啊，在过去的一年2011年里，中国的股市是持续低迷。你看，从2001年到2011年这10年间，中国的 GDP 呢涨了3倍，物价呢翻了一番，只有股市绕了一圈，又回到了2001年原来那个2000出头的起点。那么这个事实也说明了一个问题，这10年间呢，什么经济学家呀，什么股评专家预测通通的不准，有的更是胡说八道。可是这期间只有一个人，每年的春节他都对来年1年的这个股市做了预测，而且这10年间从未失手，次次都预测准了。这个人是谁呢？就是真正的股神赵本山。春晚小品王赵本山何时转行开始预测股市？拐了啊，拐了！从外拐到心病，从策划到不差钱，11部小品，莫非真能抓住股市跌宕的关键点？我这心啊，万两万两的。GDP 涨3倍，物价翻1倍，上证指数却重回原点。本山大叔忽忽悠悠，真就看准了大盘涨跌。这个可以有，这个真没有。老梁观世界，带你瞧瞧小品王如何变身股市名嘴，真正的股神赵本山。我的观众朋友看了以后说，你这不胡说八道吗？这赵本山这个样子哪像一个股评家呀，哪像一个股神呢？有的说赵本山，你要说别的不像，有一点倒像。你比方说这个股市上那些黑嘴经常告诉你啊，你不要看空，你不要看多啊，如果你这样你永远赶不上这波行情。赵本山不也说吗？别告他就是晚期。神神叨叨的，你可真是。就这病发现就晚期。说这有点像股市的大忽悠。哎，我说的可不是这意思。确实赵本山在每年春节的时候都对1年的这个行情做了预测，而且都准了。这10多年间，赵本山是次次在春晚上都有小品。咱们从2001年开始数啊，我们都知道2001年之前中国股市呢迎来了一波少见的大涨势。我还记得1996年的时候呢，股市刚刚550点，到了2001年，当时2000年年底股市收盘在多少？2073点。也就是说这5年之间，这是一波大的股市。那么在这个时候呢，很多人展望2001年这1年的股市，那肯定还得大涨。你看连涨5年了，而且当时各个网络股，你当时有不少这个网站的股票上市，说网络股将是这个2001年最大的涨幅看点，所以很多人前赴后继进到股市。那么就在这一片看多利好的情况下，你看赵本山的小品告诉大家，熊市要开始。有人说他哪儿告诉了？2001年赵本山小品是什么？大家还记不记得？哎，叫卖拐。啊，拐了啊，拐了，拐了啊，拐了，拐了，拐了。我说你瞎指挥啥呀你呀？你知道我要上哪儿你就让我拐呀你。你看，当所有人都没有意识到股市要开始转头向下拐了的时候，人家赵本山小品喊拐了，拐了，拐了。接着怎么样？2001年大跌21%，接下来开始一波长达5年的熊市，一直到2005年5月份的时候，跌到最低点998点。你看，当时谁也没看到这个，还以为5年的涨幅欣欣向荣，还能继续下去呢。人家赵本山站出告诉你，拐了，拐了，拐了。预测的准吧？那么转过年，我们再看2002年。那么这时候有人看了，哎呀，1年跌了21%，是不是到底了？我们是不是该抄底了？但是2002年那个小品叫卖车，这回轮椅有销路了。
你腿都好了，腿好了，去年腿还好的不就忽悠瘸了吗？今年你看我给他怎么忽悠到上车的。赵本山上来就告诉大家，卖车卖车卖车，为什么要卖车呢？很多人都不理解，还往进涨，结果没想到这一年又从1646点跌到了1358点，大家这才明白赵本山说的卖车是谐音，什么意思？就是你卖完了赶紧撤，这股市不能再待了，它会继续往下走的。2002年赵本山又预测准，我们看2003年赵本山的小品呢叫心病。本人虽说村长落选，但思想工作还是要搞，在家开个心理诊所，专门治疗人的大脑，欢迎大家前来就诊，有钱给点，没钱拉倒。临江村大明白心理诊所，主治医生赵大宝，电话动拐，网址 www 坑一点 w。 那么在这个小品里边呢，有两句经典台词儿，一句是嘎的一声就抽过去了，呀，还真准。猴子，哎呀，猴子，这病我可扛着着。哎，第二句是我这心呐，哇凉的，我这心呐，拔凉的，我这心呐，哇凉的。那么这一年的股市呢，恰恰也像里边范伟演着一样，嘎一下就抽过去，一会儿又回来，抽过去又回来，抽过去又回来。那么所有中国股民的心也像这个范伟一样，抽过去回来，抽过去回来。为什么？这一年的股票啊，往上涨了一块，往下跌一块，往上涨一块，往下跌一块。虽然这一年总体趋势的看没往下掉，可是股民的心态像跟了坐山车一样，一会儿嘎抽过去了，一会儿嘎又回来了。我老婆妈要要走，快点的大夫，快点！恭喜你，终于没被金钱所击倒。结果到年底，大家再一看账目呢，赵本山那句话灵验了，我这心呐，拔凉的。这一年股市依然没有什么大的收成。到了2004年，赵本山的小品叫《送水工》。儿子，看准了，这么大岁数你就喊儿子，你有这么大儿子，除非提前用大棚扣住了。对不起。这送水工的故事情节大家都了解，就说呀，这个含辛茹苦的母亲把孩子送到国外了，这孩子回来了，这母亲不想让孩子担心自己，单身的母亲呢就假装找了个老伴儿，这老伴儿说白了是准备借过来给孩子当真爹的。可这儿子回来了，快喊爹！爹，晚了啊，晚了。我是你爹。哎，不是，我是你爹呀。是，没见过面儿。哎呦！结果孩子回来呢，一交流呢，他成了个假爹了。赵本山就演这假爹，演个送水工。最后呢，他儿子呢送给他一顶帽子，还绿色的。我看这个帽子，我就能想起你娘俩。哎呀，没白来，还整个帽子。你看我这个命啊，整个帽子还绿色的，你看。那么这一年的股市恰恰跟这小品高度的吻合。不真跌假跌吗？2004年的股市上半年头3个月是往上涨，大家一看，看来没跌，这是假跌。等到下半年的咵一直掉，往下掉，掉到最后1200多点了，到时候看来这是真跌了。你看假跌真跌，假跌真跌。而你要把这一年的这个股票大屏，你看那个整个股票的页面，你会发现那色儿啊，跟赵本山手里的帽子一样，焦绿的。这一年，很多股民的心情也一下子几乎沉到了底儿。所以这是2004年，我们看他通过送水工告诉大家，股市啊依然是绿的。到2005年的时候，股市依然处在低迷的状态，很多人呢吓得也不敢进去了。那么这时候赵本山的小品呢是功夫，是这个大忽悠3部曲的最后一部。哎呀！这是什么造型啊？挺别致啊，非常6+7呀！
猪撞树上了，你撞猪上了吧？里边不有那么句台词，忽悠忽悠忽悠，我是向你忏悔来了，接着忽悠，我徒弟作证。组团忽悠我来了。也确实，要是2005年年初有人告诉你今天股市你扎进去吧，形势会大好，你保准认为他是个黑嘴，认为他是忽悠。你别忘了，赵本山在2005年这个功夫的小品里边，已经对未来3-4年的走势做了预测了，意思是你来年就能翻过2500，再过3-4年你就能够翻到5000。有人说哪有这预测词？大家记不记得赵本山拿个小锤，哎，我要把这个车砸碎。这几年耽误我们俩之间感情的就是这个罪魁祸首轮椅。今天我必须当着你的面把它砸碎。师傅不能砸呀！师傅，这轮椅是你老哥俩重归于好的见证啊！不要乱说，师傅不能砸呀！师傅，哎呀，师傅，大哥，你要砸就砸我吧。大哥不能砸你，大哥你太有诚意了。孩子们说的对，不能砸呀！它不仅是我们重归于好的见证，更是我以后避免上当的警钟。我收藏了。那好，拍卖吧。说谁出价高给谁，骗范伟上当。拍卖时候怎么喊的？2000，我出2000，我给2500，我3000，我3500，我4000，我5000，成交。他告诉你什么？2000点会翻过2500点，再经过3-4轮会翻过5000点，怎么样？到2007年年底，果然翻到了5000多点。我先喊的，你喊多少？我2000，我2500，我3000， 3500， 4000， 4500， 5000，你看看。所以赵本山这个小品功夫，我认为是预测的最准的。哎，把这一年的股市乃至将来3-4年的股市都预测对了。2006年。刚才我们已经说了，2006年的股市呢已经掉头向上了，开始往上涨。那么2006年的时候呢，赵本山的小品是什么呢？叫说事儿。签字手术那天，那家伙那场面那是相当大呀，那真是锣鼓喧天，鞭炮齐鸣，红旗招展，人山人海呀！是左一层右一层，左一层右一层。后来上厕所一看，还有这么厚一摞书。那么这个说事的小品里边呢，讲述了这么一个故事，就是白油黑土过了多少年之后呢，再次来到了这个小崔的节目里边，叫小崔说事儿。那么这个小品里边呢，创造了一个当年的流行词汇，就是相当。相当有钱是相当大呀，相当多，那是相当壮观呀。怎么说特别期待呢？啊，那是相当期待。那家伙看完月子1就想看月子2，都搁那憋着呢。那这话是真的，那憋的是相当难受。那村长啊，就上俺家就堵着门就告诉你，别让你媳妇养哪乱走了，赶紧写月子2吧，村头厕所可没纸了。而这一年的股市呢，恰恰也说明了相当这个词的给力程度，因为这一年股市掉头向上的时候，最高涨得过2675点，这是中国股市打开市到现在以来的最高点，所以可以说这一年股市那是相当壮观，股票涨的那是相当的多，老百姓这个心情也是相当的好，所以相当这个词儿等于把原来的这个小规模一下子放大了，非常符合当年股市呢那种兴旺蓬勃的心情。那么呢，这种好事呢还没到头，到了2007年，我们知道是迎来了一波疯涨。2007年10月份的时候呢，甚至达到了历史最高点6124点，年底收尾的时候看5000多点了。那么这个时候赵本山在年初的小品里就已经预测到了，这个小品名字2007年叫策划。那家伙过去俺家那只鸡走道那是挺胸抬头气宇轩昂的，咔咔咔，自打下来这公鸡蛋走道变样的，变这样式的了。哎呀，我手这爪子搁地上这划了啥呢？仔细一看明白了，练签名呢。在这策划里边有句著名的台词叫会下蛋的公鸡，公鸡里的战斗机，哦耶！下蛋公鸡，公鸡
击中的战斗机欧耶，下降空气攻击中的战斗机欧耶。那确实这一年中国股市也成了公鸡里的战斗机，它涨到了最高6124点，在几年之间3年的功夫翻了5倍，是世界所有股市里涨得最猛涨得最牛的，这不就是公鸡里的战斗机欧耶。所以赵本山年初这个小品把中国股市最牛这段时间已经提前的告诉大家。到了2008年中国股市的情况大家也都知道，涨到了一个高点之后掉头向下，而且跌得非常惨。小云呐，奥运火炬手非你莫属，因为你是在火堆旁边出生的。哎是吧？你妈应该说你坐火箭生的。这巴西，我妈还说了，谁要是敢跟你争这个火炬手的位置，我和你爹就把他带走。这个火炬我它着的是很好很旺盛，但是总有熄灭的时候。所以2008年中国股市急转上下，可以说跌的是相当的惨。到了2009年，赵本山的小品名字叫什么大家还记得吧？不差钱儿。这毕老师来一回，你们饭店表示不？赠送一个呗。对。哎呦我的妈，大爷你咋这么抠呢？你说你一个没点，完了我们还得搭一个是吧？不是你到底有没有？这差钱还咋的？我知道大爷不差钱，我那意思毕老师好容易来一回，咱吃喝不能在乎钱，大爷。你看我今年岁数小，但是我总结了，人这一生其实可短暂了，有时候一想跟睡觉是一样的，眼一闭一睁，一天过去了哈。眼睛一闭不睁，这辈子就过去了哈。在这个时候股市2008年跌得很惨，那么2009年很多人战战兢兢，经历了07、08过山车之后都不大敢进入股市。那么这一年呢，很多人感觉这股票就像什么？就像赵本山这不差钱的一句台词。我那意思吧，就人不能把钱看得太重了，钱乃身外之物。人生最痛苦的事情你知道是什么吗？人死了钱没花了。人这一生最痛苦的事你知道什么吗？啥呀？是人活着呢，钱没了。2008年的股市不就说明人还活着呢，钱没了，眼看着股市里钱一天天做水。可是这时候赵本山又不忘了给你希望，我们这最后不差钱，那这小品名字就不差钱吗？咱不缺钱，就是虽然你个人没有钱了不要紧，股市有国家托着。2009年中国出台了一个4万亿刺激经济的计划，一下子把整个的行市又托起来了。所以2009年中国股市总体是往上涨的，提振了很多人的信心。温总理也说，信心比真金白银都重要。到了2010年，赵本山鼓捣这个小品叫捐助。你到底捐多少钱呢？3000嘛，他就告诉我4位数嘛，我按4个0嘛，个10、100、1000。妈呀，前面还一个3呢。结果当记者采访时把这事实点出来，赵本山一想坏了，捐了3万。所以赵本山这时候说，我这境界没多高，我现在这血压有点高。那个你们这个数字是搁哪出来的？刚才您不刷卡了吗？您一刷卡呢，账面就显出3万，现在您的卡里边就剩点利息了啊。大爷，您的境界是太高了。不行，现在血压有点高了。确实，2010年整个股市确实让老百姓的血压是高，一会儿升一会儿降，一会儿降一会儿升，总体呢还是往下走的。所以这一年很多投资股票的老股民呢，都觉得股市啊，有时候让你这心里啊要心脏都有点承受不了了。很多在这个股市里泡着的，尤其做短线的股民，不同程度的感到血压有点升高。那么一晃呢，就是去年2011年，赵本山的小品名字叫《同桌的你》，这个里边呢留下了流行的话吧，就那么一句：此处略去多少多少次。小琴，这么多年我都在找你，我一直都想找个机会对你说一句此处略去3个字儿。亲，我退学以后咱俩就没见过面，可每一年我的梦里都有你。有一次咱俩走在放学的路上，路过一片小树林，此处略去27个字儿。亲，你是我心里唯一的女人。那年去乡里参加完汇演，回家的时候天已经黑了，
当时就我们俩路过一片苞米地的时候，此处略去78个字儿。那么这个跟股市有关吗？同样有关。2011年呢，是中国股市面临着洗牌的一年。我们看证监会的领导也换了，而中国股市在这么长时间的发展过程当中，10多年来了，我们发现股市里边不断有这样那样的传闻传出来。而中国股市在管理层面来讲，它解决了国企融资问题，也解决了机构一些融资问题。可是对于散户来讲呢，我们很少感觉到股市给我们带来的温暖，而股市像过山车一样上一下下一下。就说中国股市它最需要的不是多红火，而需要的是呢，能够尽量的正常一点，带给散户一种相对正常的投资的感觉。可是这些年实践也证明，中国股市在管理层面呢不那么正常。在管理这个层面有相当多的规则我们需要修正，有相当多的管理方式我们需要重新探索。所以说2011年对中国股民来讲是五味杂陈的一年，我们都不知道怎么样去评价这10多年来从来没怎么正常过的中国股市。所以这种五味杂陈的心情可能作为媒体人来讲尤其需要这句话，就是此处略去1万字，啥也别说了，眼泪哗哗的。这是你拿纸和笔干啥呀？我也想给我那同桌女同学写封信。你可拉倒吧，你不怕写出啥事儿来呀？我就写个名，此处略去1万字，让他想吧。今天呢，我给大家呢把赵本山的小品呢从2001年说到了2011年。那么这10多年间呢，也恰好跟中国股市的走向呢存在着不谋而合。有人说老梁你说那个是笑话，很牵强，有的也不准。对，确实我们今天这期节目呢就是在以一种细说的方式呢，通过赵大叔的小品来反衬出我们中国股市的一些问题。其实刚才我说了，中国股市呢并不需要它多么火爆，给老百姓带来天大的好处，它只要正常一些，平常一些，能让我们把它当做一种普通的投资渠道来感受。我想这就是中国股市现在最需要做到的。就像赵本山的小品，他在这10多年间呢，可能有高有低，有起有伏，有的水准不行，有的水准很好，但总体来说，我们对赵本山的小品是充满着期待的。赵本山小品呢，也能正常的保持着一个水准。我想中国股市也应该像赵大叔的小品一样，它有一个正常的水准，而且每年呢都能给我们带来一点期望。这种期望就像什么呢？我们现在展望2012年，就如同《非诚勿扰1》里面结尾那样，我们所有的中国股民多么希望在这个展望2012的望远镜当中能看到红彤彤的一片股市。相声对于春晚来说呀，就好比酒对宴席来讲，无酒不成席嘛。相声是一门语言艺术讲究说学逗唱，只要能给各位带来欢乐，那是我们最高兴的。如果没有1-2个好的相声段子，好像过去春晚呢就给大家的感觉就不那么美好了。可是不知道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我们发现呢，春晚的相声变得一点都不可乐了。有人说可乐也容易找好演员呢。现在郭德纲相声说得好，为什么不找郭德纲呢？我们这时候就产生一个疑问了，为什么郭德纲的相声都上不了春晚呢？要想把这个问题说清楚就春晚相声为什么不可乐了，郭德纲为什么上不了春晚，咱们恐怕得从往前倒一倒，就春晚相声的这个历史。咱们先得从郭德纲的师傅说起。他师傅谁呢？铁路文工团已经过世的著名相声演员侯耀文先生。侯耀文先生跟石富宽先生呢，当年在春晚舞台上曾经说过一个相声，名字叫《京九演义》，就是京九大铁路贯通的时候，这两个人在台上说了一段庆祝型的歌颂型的相声。可是我现在想问一问电视机前的相声迷，你们谁还能记得那段相声里侯石二位先生到底说什么呢？恐怕您记不起来了。我说同志们这里太危险了，你们先撤出去呗。你猜我们工人说什么？说什么？队长要死一块死，要活一块活，就是死也要保住这个隧道经过48个小时的艰苦奋斗，我们终于战胜塌方，保住了隧道了。战胜塌方。歌颂型的相声不是相声的正路，歌颂型的相声歌功颂德的很难给我们留下深刻的印象。相声的核心一个是讽刺，一个是幽默，离了这2点你去发展别的，只能说你是误入歧途。那么从这点上说，我们就发现早期春晚的舞台之所以相声给我们留下的印象深，那是因为他坚持了讽刺幽默2条腿走道。比方说很早的时候，84年的时候，大家记不记得那届春晚马季先生有一个非常好的段子，我们想为你
联欢会呢提供点赞助产品，说是这个宇宙牌的香烟，是一个典型的讽刺段子，讽刺当时一些厂家呢虚假宣传，做假广告，为了有销量就不顾这种真实性。当时这个段子引起的反响是特别大，可是可能很多朋友都不知道，这个段子呢也不是改编传统段子，也不是说多少人创作，就是马先生一个人写的，而且是用了多长时间写的呢？1天半时间就演出了。我说怎么那么匆忙啊？开始这个段子呢名字叫光明牌火柴，结果领导看了之后呢说，哎呀，光明牌火柴，这火柴能有多大穿透力啊？这不行，不可乐。就这么着，马季逼的把它改成宇宙牌香烟，可是改了烟，所有的这个相声的一些扣、一些包袱就都得改了，所以他逼的他用了1天半时间，腊月29改的，30晚上就登台说。当然咱得佩服呢，马先生现场啊，这个能力特别强。其实说新词儿，又是在春晚那种场合，谁都紧张。马季当时也紧张，紧张到什么程度呢？第一个是出汗，可是出汗他都有包袱。那个别鼓掌了，这烟全灭了，不着了，哪儿不着了？这屋子倒是挺漂亮的，就是有点反潮。你说不潮，你说不潮，我这老门子都有水了。再一个，他用打火机呢点烟，但是这个时候手抖得厉害，烟就没点着，马季马上抓相挂。你说这个打火机他们也不顾质量，火苗子腾腾的，就是点不着一根烟呢。不行啊！哎，他把这些一一的都化解掉了。那么这个段子里边对于乱做广告这种讽刺是非常深入，所以这个段子现在有的时候呢在电视台重放，依然有非常不错的收视率，做的确实是好。那么在这些讽刺相声的基础上呢，87年马季在春晚上又创作了一个迄今为止我认为新时期最经典的群口相声《五官争功》。那您说说啊，谁的作用最大？谁是五官之首？谁该立头功？是，请问没我眼睛，你能学文化、学知识吗？哎，没我眼睛，你能表达喜怒哀乐吗？哎，没我眼睛，你能看到这大千世界吗？哎，没我眼睛，哎，什么毛病你？啊？五官争功呢，采用拟人化的方式带入，讽刺了当时改革开放初期啊，好多人下海挣钱了，或者自个儿有能耐，放开手脚了，干活了，获得一些好处，旁边有人得了红眼病，嫉妒、猜疑，甚至是陷害，有非常强烈的社会讽刺意义。那么那一年呢，还有另外一段相声的讽刺也很强，就是牛群、李立山两个人合作的相声，叫巧立名目。我说科长，大伙儿肚子里头可没油水了，咱能不能再出去吃顿烤鸭？你这科长他怎么说呀？打个报告吧。怎么这吃烤鸭还打报告啊？明奏这颜色吧。堂而皇之。是的。那你这吃烤鸭这报告你怎么打呀？好写啊。报告这样写啊。怎么写呢？领导幕后。为了解决群众肚子里的油水问题啊，这个提法是不是欠妥呀？哎呀，这个欠妥都提不到，胡说八道这是。不要着急啊，理由总是有的啊。怎么办呢？这好，报告这样写，怎么写呢？领导幕后。我们看这几段讽刺相声，酣快淋漓，老百姓爱看爱听，也爱琢磨，确实跟身边的一些不正常现象能勾连上。可是从那以后呢，我们好像觉得呀，这个讽刺型的相声啊，似乎是越来越少了。这个当时有一种大环境，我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86年的时候呢，曾经有一部电视连续剧叫《新星》，主演是周丽京，演李向南，是县委书记呢对县里面的事进行改革，那是我们当时为数不多的有关政治体制改革的连续剧。可是在那以后呢，好像这类题材也少见了，讽刺型的相声也少见了。那么相声虽然讽刺有时候暂时做不到了，但是另一条腿幽默依然能使它发扬光大。那么我还记得那个时候姜昆有那么一个题材，在这个春晚排练的时候呢，他讲一个村的村长啊做了一些不好的事儿，说焦点访谈来采访来了，给他吓的。结果这段相声呢在审查中被拿下了，
为什么呢？很多人提议说不要讽刺村长，不要讽刺基层干部嘛，连一个村长都不敢讽刺，你说相声的讽刺地位往哪儿摆呀？所以当时也很无奈，很多讽刺性相声不再出炉了。那么春晚舞台上取而代之的呢，以姜昆为代表的这种幽默搞笑的相声。当然，相声我们说最主要是让你发乐发笑。如果说你真乐了，这个相声目的就达到了。当时姜昆确实做到了这方面。有2个经典的段子，大家可能还记得，一部叫这个虎口遐想，一部叫电梯奇遇。就是一个是掉到老虎洞里了上不来了，另外一个是卡在电梯里出不来了。悬的还在后边呢啊！逛这门怎么也逛也不开，哎呦，就听见滋儿啪，哎，又回1楼了啊！白上了，没白上，咣，哎，5楼滋儿啪，1楼没20分钟，他走了我60多趟了。哎呦，这2个相声纯粹属于搞笑的，略带那么一点点讽刺的味道。那么说这2个相声呢，我也把它看作是呢相声这些年来为数不多的革新。为什么说革新呢？它不是由专业的相声作者和专业的相声演员写的，是谁写的呢？著名的喜剧作家梁左，就梁条他哥哥，我爱我家那个编剧，是按照幽默小说的路子来写的这么相声作品。他就可以不拘泥于原先相声创作那个3翻4抖啊、铺平垫稳的，不拘泥于那个。有人说这也不够内行，那不要紧呢，说的人内行啊，可以帮他去改吗？应该说都体现了梁左一个风格，就是把人呢放到一个极端的场景当中，然后和以往的人性啊、习惯呢形成反差，制造笑料。你往什么是极端呢？老虎洞里是极端，电梯里卡着不出来是极端。那么这时候跟平常的习惯人性一交叉，包袱就出来了。这个出主意说往里扔砖头，让我踩着往上爬。哦，那个出主意说扔一根烟，让我抽一口先提提精神。有一个老大娘心眼真不错，心地善良，眼泪都出来了。是啊，趴在边上跟我喊：“孩子，给你一支钢笔，有什么话先写下来。”所以说，姜昆那个时代呢，基本上呢，把相声幽默这一点发挥的是非常不错的。他有各种各样的戏剧化的包袱，利用传统相声里边呢那种一些对比啊、反差，给我们制造了无穷的笑料。那么在这个之后呢，我们发现呢，在幽默相声这条道上往前走，有的时候很难往前走，也就是说有的时候走不通，原有的包袱笑料啊太过陈旧了。所以这个时候春晚舞台上呢，在相声方面形式上出现了一些革新，其中的急先锋就是牛泽冯巩这哥俩。我们看他俩的相声段子呢，跟这个姜昆、马季说那不大一样。这2个人呢，无所谓捧哏和逗哏，俩人嘚俩人语速同样的快，你一句我一句，你一句我一句。我跟你说，我今后就搞一个冯巩牌连衣裙，怎么样？你不能再搞时装了，你得改，你完全可以搞一个冯巩牌的食品系列，就这么定了。怎么样？你说都卖点什么呢？哎呦，那多了啊！你像冯巩牌的这个火腿肠啊，味道好极了。啊，冯巩牌的酱肉啊，我要，是吧？冯巩的排骨，冯巩的口条，冯巩的下水，冯巩的猪脑。啊！知道大家为什么鼓掌吗？为什么？大家想问啊，有牛群的百叶吗？那么这个形式一登上春晚舞台，大受欢迎。为什么呢？口接的比较密，容易产生包袱和笑料，容易产生冲击。相声嘛，3言2语刻画出形象，然后制造人物矛盾冲突。俩人对着说的这么密，矛盾冲突很容易制造，可以快速热场。所以牛群、冯巩在这方面使春晚的相声表现形式又往上提了一步，体现了丰富多彩这种创作原则。那么在牛群、冯巩之后呢，可能是我们的相声演员呢出现了江郎才尽的状况。那么在牛群、冯巩之后呢，可能是我们的相声演员呢出现了江郎才尽的状况。在上春晚的这些相声演员里边呢，我们发现呢，没有再超越过去前辈这样的例子出现了。但是在形式上呢，有一些变化。比方说旗帜大兵这一对，这2个人表演相声，不仅是把子母哏那个形式学过来了，而且超越了这个子母哏。2个人再怎么子母哏说相声，毕竟是说，他俩人开始演。我们50几个人挤在卡车上，不怕被挤死，顾不上那么多了。唱着歌就下乡。唱什么歌？我们是害虫，我们是害虫，别把我推下去。这2个人表演相声呢，
里边夹杂着很多小品呐、戏剧啊、二人转呐之类的表现形式。为什么呢？因为秦氏大兵以前就是在湖南各个夜场跑场子，底下观众希望看到什么他就演什么，所以两个人不仅有语言上的，还有大量的肢体动作，所以这个使相声的表演呢有点日趋的往小品的方向转化。到现在达到一个极致呢，就是这2年相声舞台上出现的新秀贾玲和白凯南，一男一女，两个人表演的东西，说实在的，我是不敢把它称为相声，那个东西不叫相声。但是你给它怎么归类呢？有一位相声名家说，他俩叫二人表，就是2个人在台上表演。其实2个人你从相声的基本功来看，那跟前辈根本无法相提并论，只是形式上做了一点创新。这个创新现在你能说成功吗？我看根本还说不上成功。就说春晚舞台上这种相声的探索还在往前走，可是我们发现呢，在探索这个过程当中呢，好像这个相声水平啊，似乎是一年不如一年，往下滑坡。那么这个时候就回到了我刚开始提出的问题，说相声不是没有人才啊，那这几年的郭德纲火成什么样啊？为什么不让他来春晚呢？哎，有的人在网上说郭德纲啊和这个春晚剧组啊说这个矛盾那个矛盾，我认为这个都不是主要的。要说清这个问题，咱还得举个例子，谁呢？相声界的泰斗啊，知道一个马三立，一个侯宝林。马三立当年上过春晚，那是1985年呢，在工人体育馆搞的一届春晚，很不成功，现场乱了哄哄，还冻得要死。那一届把马三立马先生请，马三立在现场呢表演了一个叫大乐特乐这么一个相声活。结婚那是天和玉，天作之合，玉美良缘。结婚天和玉，离婚俩人要离婚，吃完这顿算散了。哪儿吃？吃包子，狗不理。那么这个活里边呢，马三立呢前面铺的平，垫的稳，最后抖几个大包袱。哎，这包袱很响，可是现场效果却不好。为什么呢？马先生就发现了，春晚这个舞台，他要求你快点出笑料，没给你多少时间让你铺平垫稳。可是相声不同于二人转，相声就是你得慢慢咂摸滋味，一点一点听，然后啪，最后抖出一个大包袱，让你听完之后回味无穷，不是哈哈笑2声就拉倒了。这个包袱你回家再琢磨，你都觉得有滋味。这是相声，它有一个铺平垫稳的过程，所以往往需要呢观众呢静下来跟你配合。可是在春晚的舞台上呢，很难给你铺平垫稳这么长时间。再另外一点呢，在体育馆里表演很费劲。为啥？相声有3怕。什么3怕呢？叫广场小孩听不懂。什么意思？在广场里表演，地方太空旷，不拢音，下边人容易听不清。要再有2个小孩在又哭又闹，把你包袱都给搅了。而且你到一个听不懂你话的地方去，你比方说这个少数民族地区或者是什么东南亚那，他听不懂你说什么。相声最怕这仨，叫广场小孩听不懂。其实呢，相声还怕第4个，就不给你功夫，不给你时间。马三立当时演完了不成功，再回到天津，几届春晚的导演请他，他不来了。我呀不适合春晚，我别耽误你们工作。其实马三立潜台词是什么呢？春晚容易把我这相声糟蹋了，我的长处发挥不出来。我说马三立马三爷之所以不到春晚的舞台演相声，恰恰是郭德纲的相声进不了春晚的关键原因。导演您好，我要上春晚。对，我要成一个大腕表达一下，我很了不起了就。说心意。导演说这你来晚了你们导演哆嗦什么呀？有身份都得这样是吧？没听说过。您来晚了你先跟着干活吧。干活？擦擦桌子，搬搬椅子，弄个水，送个盒饭，扫个地屋的。你这样，给我遛狗去。遛狗也管给我遛狗去多缺德，我还得给他遛狗去。他现在成了腕儿了。相声界里头，他现在大伙儿听他说的最好，到这种程度，他就不愿意适应你春晚的节奏来改自己的相声。当初他籍籍无名的时候，假如说只是春晚出人头地的时候，可能为了春晚我要改变这个。现在不一样了，店大欺客，客大欺店，我已经有这腕儿了，我不借助你春晚我一样出名了，那么我当然没有必要根据你这个改我的东西。所以这一点你就能看出来，春晚导演的好恶人不是不喜欢郭德纲相声，那毕竟春晚有他特殊要求，你按我这改他又不愿意。你看为什么冯巩春晚的导演喜欢冯巩来演？冯巩相声有个特点，他不用铺平垫稳，有时候一上场4、6、8句一说，底下哗乐了。同志们，其实无所谓，
男同胞们不要气馁，一个牛群倒下去，千百个冯巩他站起来。当然，这种情况呢，有时候难以为继。后来你看，冯巩也不说相声了，演他所谓的相声剧，其实那就是小品。小品进人物啊，有肢体语言呢。那对于热场来说，你算算，他得多快？假如你站着嘚不嘚就说，你得通过你的语言把观众带入到你的场景里，然后再搞笑，他要费一番劲。可是我一上来，啪啪，动作也有，相声也有，语言也有，3合1的，你这个场子不就热得快吗？所以冯巩有些东西他非常适合春晚，而郭德纲能耐在这儿，但是他不见得适合于春晚。所以这是为什么郭德纲相声上不了春晚最技术化的一个原因。有人说他不上去，他徒弟可上去了。你看这个去年我们知道何云伟还有这个李菁是跟郭德纲平辈的啊，何云伟是郭德纲徒弟，2个人上了春晚了。说这怎么就能上来呢？可是大家你要回顾一下这个春晚上何云伟、李菁使这活，你就知道这活本来的名字叫学电台。学电台呢是传统相声里边啊挺搞笑的一个，可是为了适应春晚这个舞台呢，把里边有些包袱也给删了啊，把里边的结构也给拆了。我们说何云伟、李菁2个人能耐不差，当年没离开德云社的时候，在德云社那也是好角，传底的角。可是到了春晚舞台上，你看看他这学电台被改成了什么支离破碎的模样。所以我说呀，关键是你这个东西能不能适合春晚。那说到这儿呢，有的观众朋友说，那既然春晚对这个相声演员有些展示不利，怎么那么多年轻演员脑袋削个尖都要扎进去呢？甚至不惜损害自己在小剧场上积攒的人气呢？跟大家说实在的，他在春晚舞台出名了，在全国那就出了名了。所以全国有了名了，你算全国多少个地方？我统计过2841个县，还不算各个地市呢。一个地方走一趟，春晚有名是腕了，一个地方挣份钱，全国溜这一圈，他得挣多少钱呢？即使能耐不行，他得蒙多少钱呢？所以我说这里边有巨大的利益在里边。所以这个呢也提醒我们，有的时候这个利益啊，对艺术形式不见得都是好事，它也有侵蚀作用。假如说相声不挣钱，演员的能耐是涨不上来的。可是说相声挣钱要太容易，同样相声这水平也不容易提高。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您来到老梁故事会，我是老梁。那么今天呢，咱们说这个谍报机构啊，和我们离得更近了。我说的是国民党统治时期国民党的谍报机构。一说到谍报机构呢，国民党呢，大家可能马上想到，哎呀，我看那潜伏了，里边那不是什么保密局、军统、什么中统什么？哎，对，军统和中统是当时国民党的2大谍报机构。后来军统呢改名叫保密局，中统呢改名叫党控局。那么说实在的，在那个时期啊，无论是军统还是中统，在抗日的问题上，军统跟中统立过一些功劳。可是，在跟共产党对抗的过程当中，军统、中统是一败涂地。也有很多人认为，就说共产党之所以能够在战争过程当中打败国民党，是由于共产党的这个情报工作做的远远比这个国民党要出色。确实是啊，你看共产党那时候出现了钱壮飞、胡底、李克农，这叫龙潭三杰。你看龙潭三杰，这样的打入到敌人内部的高级间谍，而国民党不管怎么渗透，也很难渗透到共产党内部去。最多就像我们看潜伏里的李阳到了延安，当上个教师，然后搜集点不痛不痒的情报。所以在情报战上，共产党做的比国民党好多了。但是这一点呢，应该说跟当时国内的一些特殊环境有直接关系。从根本上来讲呢，军统和中统也不都是一群废物，里边也有人才，也曾经在历史上呢，在反间谍这一关给过中共沉重的打击。比方说1931年顾顺章叛变，大伙儿记不记得在潜伏里边，余则成曾经很沉痛的跟翠屏说，当年顾顺章叛变，党组织被一网打尽的事儿。这个其实就是中统当时一手造成的。那么今天呢，咱们就给大家细说一下军统和中统到底是怎么回事。军统呢是1938年成立，从原来的全称是什么？叫国民党军事委员会调查统计局，主要是控制军警系统。一开始是戴笠负责的，
有不少秘密监狱啊、调查所啊，最全盛的时候有5万多特务，拿手的呢是逮捕啊、暗杀呀、绑架呀、爆破呀，这是军统拿手的动手。那么中统的全称呢是国民党中央执行委员会调查统计局，最早的负责人叫徐恩曾，他上面直接的是陈立夫、陈果夫哥俩。这哥俩我们知道是 CC 派，等于直接控制国民党党部。那么中统主要的控制地界呢是党部和文化部门，他们从党派斗争起家，然后控制这些机构比较拿手，搜集这方面的情报。而军统呢主要是敌伪方面的情报比较厉害。后来又有个国民党国防部2厅，他搞军事情报比较厉害。但是当时主要的情报机构就是军统和中统，一个控制军警，一个控制党部和文化部。那么我前面说顾顺章叛变这个事情是早期国民党谍报机关可以说下了很大功夫，等于说给国民党立第一功。这个事儿呢咱们得先说这顾顺章。顾顺章资历很老，参加过8·7会议，当过上海工人纠察队的队长，早期的共产党员。当时在上海呢，中共也有特派机构，总共有4个科，这个顾顺章是3科的科长。那么顾顺章在1931年呢，周恩来派他呢护送张国焘到鄂豫皖根据地，护送完了本应该马上返回上海，结果顾顺章没有听周恩来的，留在武汉了。干嘛呢？这个顾顺章啊有些毛病，好吃好喝好色好酒，比较讲究生活享受。他当时就觉得呢在上海呢一天挺没意思的，受着人管，我在武汉待2天我玩玩。结果就是在武汉这2天出事了。他这玩他当然不能动用经费了，但他这个人有办法。顾顺章小时候学过魔术，会几手魔术，他当时就以华广奇这仨字为艺名，在武汉汉口大世界表演魔术，最后把这顾顺章在武汉给抓住了。抓住之后顾顺章就叛变了，因为顾顺章当时不愿意丢命，你记住，好酒好色的人热爱生活呀，都惜命，不肯轻轻易易的就把我这命丢了，所以投降叛变。叛变之后顾顺章就觉得我掌握中共这么多情况，我应该为我在国民党这谋一席之地创造条件。所以当时呢跟在武汉抓获他的中统特务说，我提几个要求，头一个得保障我人身安全，第二个马上送我到南京，我要见蒋介石，有重要情报汇报，第三个马上给我送走，千万别跟南京那边说，别拍电报说把我抓住了，因为南京的党部那就有共产党员。他说的是谁呢？当时他没直接说，因为他想把这个情报报告给蒋介石，就是钱壮飞。钱壮飞当时呢是给中统的头子徐恩曾当秘书，结果呢中统在武汉这些特务哪管他说啥呀，为了抢功领赏就拍电报告诉徐恩曾，我们把这个顾顺章给抓住了。而且呢接下来呢在电报里头呢连拍了6封加急电报，说什么呢？一个是他要见蒋介石，再一个呢是希望呢用这个兵舰，就我们说战舰，赶紧顺着长江给他拉到南京。后来第3封加急电报呢又拍不用军舰了，有点太慢，还是坐飞机过去了。那么这6封电报噼里啪啦啪啦一封比一封急，都到了中统的办公室了，就到了徐恩曾的桌上。可是徐恩曾呢出去寻欢作乐去了，没在办公室。这个时候钱壮飞在，钱壮飞是徐恩曾的秘书，咱们这党员地下党员。钱壮飞一看这电报，根据他的平常的感觉，因为这个电报写着徐恩曾亲译，必须得他自己来才能看。钱壮飞也有这密码，但是不能看这电报。但钱壮飞就觉得不对，很少有这么急的，这一定是有重大情报。按照常理来说呢，不知道这个情报价值多大，你拆开了这个情报，等于你暴露了身份，一定会引起徐恩曾的怀疑，这样有点不值得。但是也不知道什么原因，鬼使神差的，这也是一种预感，第六感。钱壮飞就觉得这电报有事儿，真就拆开了，一翻一看，大
大惊失色，因为顾顺章一叛变，他掌握着全盘的咱们中共地下党的资料，可以说他的情报都泄露出去，全军覆没。钱壮辉一看，事不宜迟，赶紧派自己的女婿连夜坐火车到上海，通知周恩来，顾顺章叛变，你们赶紧撤。到了上海，把这情报一递，周恩来带着这些人平安转移撤退了。这一边呢，顾顺章呢被押解到南京了，隔了2天押过来了。蒋介石见他，顾顺章一五一十说怎么回事，这个上海周恩来领都在哪儿呢？因为他这个情报非常准确，谁能有他准呢？他是第3个科长嘛，什么都知道。蒋介石大喜过望，派人到上海抓去，结果呢一个没抓着。蒋介石气的都奇了怪了啊，就跟顾顺章说，共产党抓我们情报一弄一个准，我们抓他们情报全弄不对，这怎么回事？这时候顾顺章就说了，蒋委员长，你不能怨别人，怨你自己。我再三说不让他们拍电报，因为电报拍到南京总统这儿，徐恩曾的党部就有共产党员，容易泄露。说谁是共产党员？钱壮飞呀。蒋介石一看，好嘛，抓哪还抓得着？钱壮飞早就安全转移了。所以说这个时候我们看这个顾顺章叛变，由于我们地下党的出色工作，避免了中共组织的大面积损失。那么这个时候顾顺章被一个人盯上，谁？就是戴笠。戴笠当时啊比较痛苦的是什么呢？自个儿成立了这些组织呢，需要呢有专门人才来搞电报啊什么间谍培训，下边没有这样人。顾顺章叛变，戴笠就觉得这是一个好料，而且顾顺章还写了一本关于间谍的书，甚至都能当教材给这些特工看。于是戴笠就想把顾顺章挖到自己这边来，可是中统这些人呢也不甘心。为什么？2个原因。第一个，我用不用这人是另一回事，不能让你用。中统军统同行是冤家，总掐账，背后你告我，我告你，就这些事儿。第二个呢，抓顾顺章本来是一功，没想到倒把自己内部这个管理疏松，让地下党直接当成了总头的秘书，这个事儿给暴露出来了，弄得在蒋介石面前碰了一鼻子灰。所以这个中统一气之下，隔了不长时间就秘密的把这个顾顺章，戴笠也没捞着。但是戴笠从那以后，他非常注意搜集这些情报，非常注意下边特工培训，甚至到美国专门请人来培训特工。那么当时戴笠呢，为了情报网的事儿，军统跟中统闹得不可开交。因为一开始中统军统存在的时候呢，这不像现在说你这个发信息呀，什么email那么简单，那个时候得拍电报。那么这个电报呢，有一个专门的内部网络，这个内部网络呢是中统控制的。蒋介石说你这就不用重复建设了，都是一家人，用一个情报网吧。可是这回有问题，我前面说中统跟军统啊争得不可开交，人家他不给你玩活的。比方你的加急电报，对不起啊，我们得等一会儿，我们先说我们自个儿的。那个情报有的时候啊是有时效性的，过了这村没这店就废了。说戴笠说这我得自个儿建我的情报网啊。开始蒋介石还没答应，为啥呢？蒋介石在心里一开始是偏着中统的，为什么呢？中统这个创始人陈立夫、陈果夫这哥俩是什么人呢？他们的叔叔叫陈其美。这个陈其美，我们以前说民国的时候曾经说到他，大家看建党伟业的时候，一开始就有陈其美。陈其美呢是上海的督军，同盟会的负责人，蒋介石的拜把子大哥。陈其美当初就是他把蒋介石介绍给孙中山，要不哪有老蒋家的后来。所以说蒋介石呢非常感恩，就重用陈立夫、陈果夫哥俩，把整个党务的事都交给他哥俩。所以咱们一说四大集团，就说蒋家天下陈家党嘛，老蒋家的天下老陈家的党。所以蒋介石这时候是基本上向这个中统这边倾斜，得给中统面子。所以当时就让戴笠跟他们共用。后来戴笠逼得没招，自个儿单独整个情报网，
你别说这情报还挺好使，还曾经截获了二战期间日本的秘密，说日本要偷袭珍珠港，还把这个报告给美国了，结果美国没拿当回事，这事就过去了。所以说军统这些人呢，咱说你看着跟共产党打交道，经常大败亏输，但是不等于这些人是笨蛋，是有能耐的。你看余则成就是当初军统呢派出去的，到南方执行命令，要刺杀汪伪政权的负责人。余则成这些人呢，也是在上海那个军统青浦培训班过来的。当时那里边呢不就是就有戴笠吗？后来戴笠我们知道46年，是不是前夫里也说了吗？飞机失事死了之后，郑介民展示代理，那个时候已经由军统改成保密局了，代理局长毛人凤任副局长，但毛人凤主持工作。所以后来改成党通局跟这个保密局之后呢，两边斗争还继续，里边你争我，我争你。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国民党在跟共产党谍报过程当中总失败，内部不和。你看那个党通局，就后来中统那里头有个人物，在这个前夫里边，就那个结结巴巴谢若麟，那不就是吗？只要你一枪打不死我，我们就还能做生意。你看，所以最终是他们自己人毁了自己人。但是我刚才说军统这些事儿，中统本身来讲呢，他也不是说我就会弄情报，也能搞秘密暗杀。但是中统搞这些暗杀的动作呀，没有军统干净利落。比较经典的一个事儿，是在上海发生的一件事，中统执行的秘密刺杀计划，当然是失败了。这个事儿呢，充当刺杀的这个任务的急先锋是个美女间谍，叫郑平如。咱们看过李安导的电影《色戒》吧？张爱玲小说改编的，那里头的王佳芝就是这郑平如。他要刺杀那个是汪伪政权特工总部的主任，叫丁默村，就是《色戒》里的易先生。这是中统策划的一次。当时陈果夫派他的侄子叫陈宝华到上海开展特工活动，陈宝华就发现了一个女孩郑平如。郑平如呢是中日混血，他爸爸中国人，他妈日本人，家里条件也好，15、16岁呢就混迹于上海滩，成了社会名媛。因为人长得漂亮，还上了上海良友杂志当封面女郎。陈宝华就借着交际舞会认识她了。一跟他聊天呢，发现了这个郑平如很爱国抗日，中日混血还这么爱国，这是发展过来的好材料。于是一来二去，经过灌输洗脑，就把郑平如发展成中统的特务机构了。那么后来郑平如接的最大一个任务是什么？就是要刺杀丁默村。他要刺杀这个丁默村呢，有来头。丁默村一开始呢，也是在军统机构，跟戴笠都是处长。后来戴笠为了排挤他呢，向蒋介石告状，说丁默村贪污，结果把丁默村撸下来了。丁默村一来气呢，到香港养病去了。后来通过老部下李士群，跟汪伪政权和日本人接触上了，正好汪伪政权需要这样一个特工人才，就把他弄到上海，成了汪伪政权特工总部的主任，住在上海叫吉斯菲尔路76号，这个地方后来被称为76号魔窟，就好多抗日志士在这儿呢被暗杀了，被秘密逮捕。那么丁默村不扳倒他，不解恨，这大汉奸，大特捕头子，所以想让呢郑平如呢实现这个任务。因为丁默村有个弱点，这个人好色，你平常想抓他、想逮他、想刺杀他特别难，就得从他弱点下手。就这么制造一个机会，让郑平如跟丁默村接触。俩人一接触，果然丁默村这人好色呀，就跟郑平如打得火热，几个月约会了50多次，这样就一点点等一个暗杀他的机会。一开始呢是开车送郑平如回家，郑平如说下来坐坐，老奸巨猾，丁默村不下车，胡同里就埋伏着中统特务呢。丁默村不是说感觉到说这样干杀他，而是这个人谨慎，轻易不犯险地，因为他知道多少人恨他呢，要刺杀他。第二次再组织个周密计划呢，
是在上海南京路的西伯利亚皮草行。因为这个丁默村有个习惯，他绝对不肯在一个陌生地方待超过半个小时，跟你约好了到哪个地方，保准临时换地点或者改时间，他怕你有准备要收拾他。所以这次郑平如采用过策略，那一天是12月21号，当时在这一天，这不离圣诞节近了吗？郑平如陪丁默村出席个场合，吃完喝完了，你送我回家吧。经过南京路，在路上呢，郑平如就撒娇说圣诞节了，你得给我买件礼物。丁默村一想，这是临时决定的，也不是事先定好的，没事，正好顺路经过西伯利亚皮草行，就在这吧，下了车了，端上车就跑了。就这么的，等于郑平如暴露了。后来把郑平如抓住了，秘密处死了。就是我们看到那色戒里王家之那一伙人失败了。当然也有人说郑平如呢是最后时刻有点爱上这丁默村了，暗示他有人要杀他。你看这个不就是色戒里边表现的吗？王家之跟易先生说走吧，也给他买个戒指那过程吗？当然这一幕呢被张爱玲写的小说《色戒》里了，才流传至今。所以这是当初中统策划暗杀过程当中也是失败的这么一次。而当年呢，国民党军统和中统呢，无论对内还是对外，可以说都是恐怖组织的这么一个形象。包括国民党内部的人一提到军统从中统，也是噤若寒蝉，说不定哪天他们就登上你门把你给抓走了。而这样的特务机构呢，并没有给蒋介石在内战过程当中增添多少力量，立下多少功劳。后来这个军统中统呢，变成了保密局跟党通局，然后呢，随着蒋介石政权溃败到台湾，也就后来势力呢越来越小，越来越小了。那么我们今天呢，再说到军统和中统呢，似乎在给大家讲述一个遥远的传奇。当然，这个传奇呢，在我们现在好多影视作品里呢，也不断的再现。包括这个当年的军统特务头子沈醉写回忆录，等于把当年好多历史内幕揭出来。包括我们看《潜伏》《黎明之前》这样的电视剧，也对当年隐秘战线的斗争有淋漓尽致的体现。所以说，所谓的军统、中统，已经成为我们遥远记忆当中中国谍报机构的一个时代符号。